你支持爸对穆家出手，传出去外人会怎么看咱们？谁还敢和咱们合作？这年头本来就是人吃人，姓穆的这些年不行了，活该被咱们给吞了。可是你在担心穆晨风那废物，放心，他以后永远都不会出现在咱们面前，因为他已经死了。你杀了他？谁叫他老打你主意？一个私生子而已，死了就死了，只要穆家脑子没什么问题，就不敢和咱们彻底闹掰。爸已经决定和王家联姻，到时候你就是王家的儿媳妇。我不想嫁。姐，你先得摆正自个儿身份。这里是，没想到我到蓝星了，这副身体的原主人也叫穆晨风这个名字。我原本是仙界万年难遇的天才，不足千年就修行到仙帝境，然后在道之极点领悟到了道体源流，让我可以冲击更高境界。没想到走漏消息，被三个仙帝偷袭，强行索要道体源流。虽然我灭杀两个仙帝，但还是生死道消，侥幸只有一缕元神逃走。早听说蓝星法则缺失，灵气稀薄，没想到遭到这种程度。这种情况我最多只能恢复到聚气五层的实力。既然得到了你的身体，我也继承了你的因果，你的仇我会报，你的家族我也会庇佑，等结束这因果，我再杀回仙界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我是穆家人。蓝星虽然没什么修行者，但是这样一副风景也挺有意思。我当然知道你是穆家的小姑娘，大半夜的一个人在外面，是不是在找哥哥我？放开我，我要去找少爷。少爷？你说的是那个私生子吧？小姑娘长得这么水灵，来来来，让哥哥帮你检查身体。你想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？当然是干男人都爱干的事儿。几个烂人欺负一个小姑娘，还挺像你们干得出来的烂事。让家人办事，不想干的人滚。他大半夜出门找我，你们打他主意不问问我的意见？你这废物，怎么提你就出现？少爷，终于找到你了。打扰我兴致，把他废了，扔远点。怪就怪你自个儿惹到了不该惹的人，我劝你最好别动手，不然待会儿会发生什么我可不知道。你们一群练武的，跟我一个修仙的较什么劲？你刚才说要废了我？我堂哥是正北，你就是个私生子。我知道你是姓郑。废话真多。下去了吧，现在没事了。我以为就要被他欺负了。先天道体，这姑娘是个修道的好苗子，好好调教调教，未来肯定能成就仙帝。没事，我会一直保护你的，我先送你回家。可是家主还等着少爷回去。先不管那老头，咱回家。欺负到我头上来了，穆晨风，我要你生不如死。哥，我被人欺负了，穆晨风这孙子下手老狠了，老黑了。哥，他打我就等于在打你的脸啊，要是传出去，让你的脸往哪儿放？什么？你被穆晨风揍了？他在哪儿呢？天二化五是吧？就这样挂了。没有的东西什么事都办不好。没个轻重给我滚。马上叫人跟我去天二化府办事。妈，我回来了，你看谁来了。少爷来了，我给少爷泡茶。路上碰到雨林就一起过来坐坐，泡茶的事我自己来，你现在是病人，还是得先好好休息。让您费心了。人还在上面，一直没动静。所有人都不准留守，出了事儿我担着。走。哟，穆大少，你也在这儿？谁给你的这么大胆子？给你半分钟，带上你的狗滚出去。穆大少刚说什么？我没
没听清，麻烦再说一遍。小黎，外面怎么这么闹？你进去陪着阿姨，不管听到什么声音都不要出来。嗯，你小心些。给了你们机会，既然都不想走，那就留下来喝茶吧。给我弄死他！哥，您喝茶。你坐下，我抬头说话脖子不舒服。好嘞，谢谢哥。说吧，这事儿你想怎么收场？30万，让哥您啊消消气。200万，哥，会不会太多了？你们这么多人吓着我，什么时候到账，你什么时候回去？没用的东西，还不赶紧去办！哥，稍等，等会儿就到账。还是喜欢你刚才桀骜不驯的样子。我脖子不舒服，来给我捏捏。好嘞，力道合适吗？速度挺快，你走吧。不过还有下次，就不止这点钱了。是是是，以后一定不敢再得罪哥。小弟我先走了啊。郑少，这个废物什么时候变这么厉害了？郑少，要不要再叫些兄弟过来？要不是你们没用，我能丢这么大脸？回去了慢慢收拾你们。郑北大半夜出去一趟，怎么回来就变成那副样子？小少爷和别人起了冲突，吃了点亏，赔了200万才算善了。这会儿家主正在训斥少爷呢。我这老弟平时自负惯了，吃些亏也是对他好。吴小帆的行程打听清楚了？吴小帆是燕北吴家的掌上明珠，和他处好关系，以后对郑家百利无一害。吴小姐明早8点到渝州，3天后才回燕北，她第一站去崖洞。知道了，安排一场偶遇吧。好好休息，最近都不会有人来骚扰我们了，我保证。别走，我害怕，有些睡不着。那等你睡着了，我再走。骗人是小狗。我要是骗你，我就是小狗。没想到第一天就发生这么多事，听说崖洞有人卖古董，明天去看看吧，不知道能不能找到对恢复修为有用的东西。老叔，你尝尝，可好吃了。我的职责是保护好小姐，就不吃了。就我一个人玩多没意思啊。我去那边看看。这么巧，没想到会在渝州碰到吴小姐。你谁啊？我认识你。3年前在燕北我见过吴小姐一面，吴小姐来渝州正巧我也有空，要不带你逛逛崖洞。也成，有个本地人做向导我也省事儿。程叔就让他跟着好了。是小姐。这些东西大多都是旧物，但也都是凡品，对我没什么用。这颗玉佩应该有上千年了，并且玉佩中还蕴含的灵气十分充沛。老板，这玉佩怎么办？小伙子眼神真好，这可是西周的，好几千年呢，要是诚心要500万。西周，我看是上周的，500块我拿走。成交。哎，这玉佩挺漂亮，老板多少钱？米信到账500元。不好意思，已经是我的了。他不是死了？为什么还活着？他怎么也在这里？难道？魏先生，我花5万向你买这件玉佩，你还满意吗？当然，不满意。他好像变了个人。程叔。我有些不开心了。小姐放心，我一定把事情办妥。小兄弟请留步。怎么强买不成，准备强抢了？小兄弟，我出50万买你这个玉佩。亏死了，我亏死了。500块的玉佩转手就卖50万。哎呦喂，这年轻人赚大了。哦，我不卖。那小兄弟今天就走不了了。雨林，你先回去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你一定要小心。看来你还是想用抢的。小兄弟，你要明白一件事情，有些人你这辈子都得罪不起，这世道就是这样残酷。好可怕的气势。这年轻人
看来有遭殃了。你说的没错，但很明显，我不是你能得罪的人。你是什么人？啊，程叔是宗师境高手，竟然都不是他的对手，他什么来历？穆家家主的私生子穆晨风。私生子吗？哼，有点意思。小兄弟少年英杰，你不愿意让出这玉佩，那我也就不强求了。少爷，我刚跟你分开就被人强行带回穆家山庄了。臭人，还敢打电话。这声音，穆雷。我师承正一派，家师正是玄风道人，小兄弟年纪轻轻就有一身本事，敢问师承哪位高人呢？没空理你，再烦我死。刚一瞬间我感受到了死亡的威胁。程叔，你去开车，我发现了件很好玩的事情。上车，我送你。你为什么帮我？我乐意，你管得着吗？穆晨风，你别想给我捣乱，开车过来去穆家山庄。哼，穆晨风，等吴小姐回燕北后，我再慢慢找你算账。哎，大叔，怎么练的？身体这么棒？别碰我！哎呦喂，大叔还挺高冷。少爷说了，现在还不让你回山庄。啊！滚！程叔，他这一脚可比你厉害。小姐，我老了，比不上现在的年轻人了。现在家族什么情况？你心里没数吗？谁给你的胆子得罪正北？你想害死穆家？小少爷，我错了。小少爷，你忘了在穆家只能有一个少爷，我打死你。他是我的人，你动他一根手指头试试。弟弟，野种，你以为你是谁？在穆家我想打谁就打谁。啊！哼，你打他一巴掌我废你一条胳膊，很公平。施主，施主，他是你弟弟，你还下这么重的手？没名分的东西，把他逐出穆家。从外面学了几手三脚猫功夫就敢在山庄里放肆，我还没死。我看你是长辈，不想和你动手。少爷肩膀粉碎性骨折，会留下后遗症。太公，打死这个野种。太公是半步宗师高手，穆晨风啊，穆晨风，你死定了。真疼。跪下，少加把。你也配让我跪下？看来你是忘了穆家谁说了算。穆太公，我劝你别对他出手。你是谁？一个外人也敢来管穆家的家事？我姓程，燕北吴家人。他可是龙国宗师榜43名，怎么会来穆家？那这位是吴小姐。各位叔叔婶婶好，我来说几句公道话吧。哎，吴小姐想说啥说啥，不用介意。吴小姐来了，怎么不提前说一声？快准备贵宾厅。吴小帆这种超级千金怎么来我们这儿了？如果把他追到手，下一任家主非我莫属。穆晨风在穆家没有名分，他殴打未来家主又对长辈不敬，这种人在吴家早死了。吴小姐说的对，这野种就该死。不过他好歹有穆家血脉，直接杀了太不近人情，所以我建议逐出穆家吧。你听见了，我不杀你，跪下受家法，之后你和穆家再也没有半点关系。你可以试着让我跪下。好好好，我看看你的野路子究竟有多少分量。我劝你真别动手，除非你嫌命长。小兄弟可是宗师高手，我也不是他对手。怎么可能，他只是个野种。是不是哪里误会了？ 笑死我了，一群笨蛋把自家年轻宗师亲手逐出家族。穆晨风，我诚恳邀请你来吴家，放心，吴家可不像这些家伙那样是个瞎子。怎么回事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吴小姐有些不合适吧。他现在和穆家有关系吗？本小姐干什么关你什么事？你只要点头，吴家能给你想象不到的资源和支持，保证你在5年内
成为龙国宗师榜前三的高手。对不起，没兴趣。陈峰啊，你是好孩子，刚才你和家族有些误会，我代表家族向你道歉。今天的事情我可以既往不咎，不过我的一切以后谁都不准干涉，包括你在内。啊，绝对没问题。我宣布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下一任穆家家主。没兴趣，我拒绝。如果不是因为继承了原主的阴骨，你们这些人，哼。你这人可真有意思，咱俩处对象吧。现在没空，忙完再说。好嘞，程叔，咱们去门口等。我到底错过了什么？你也是个有眼无珠的大笨蛋。哈哈哈！咱们穆家有福了，陈峰啊，好好和吴小姐相处，你们年轻人的事儿，家族绝不干涉。能和吴家结成亲家，穆家绝对能一飞冲天。我一直都看陈峰这孩子顺眼，他小时候我就知道肯定有出息。穆陈峰，我什么时候允许你们干涉我的事了？我也是为了你好吧。为我好？如果你的不要脸也是为我好，那我情愿不要。我最后警告一次，再干涉我的事，别怪我不讲情面。吴小帆对穆晨风很感兴趣，如果能通过他认识吴小帆，对郑家也有好处。穆晨风，我们聊聊。没空，我也没兴趣。郑吉，我喜欢你，我们处对象吧。没兴趣。郑吉，最近出了新电影，我们去看吧。我的行程满了，没空。穆晨风，你变了。少爷，你以前是很喜欢郑小姐的。她就是个可怜女人，很多事情都身不由己的，咱还是和她少有牵扯，免得被雷劈了都得连累你。我不懂。你不懂最好。现在有空考虑咱俩的事了吧。少爷，吴小姐是个很好的女孩子，我认为你可以答应她。我也不是很差，仔细考虑考虑。我认为我们更适合做朋友。你可真是个冷漠的小男人。不过你也这样，我也对你感兴趣。你是燕北吴家的独生女，没必要在我身上费功夫吧。只要你勾勾手指，还缺男人。哎呀，看来哥哥的态度很认真的。没关系，我还有机会的。你想干嘛？把手机给我，加你女婿号啊。手机号码我存好了，哥哥随时等你联系我。穆晨风，你给我站住。雨林，你去门口等我。该死的野种，该死的穆晨风，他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勾时运得到吴小姐的青睐。吴小姐请留步。嗯，有事？吴小姐来郑家山庄，干脆多住几天再走吧。没兴趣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你和那个野种的话我都听见了，请吴小姐答应我的追求。野种？那野种来路不正，不像我才是穆家真正的正统继承人。那野种和吴小姐在一起，只会丢了吴小姐的脸面，丢了你们吴家的脸面。所以你自认为配得上我？我对吴小姐一片真心。程叔，把他另外一个肩膀也废了。是，小姐。不要啊，真求你了。穆晨风，你夺走了我的一切，你该死。不管什么办法，你必须给我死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打我的主意？穆家人还真都是些有眼无珠的蠢货。爸，今年我不回燕北了，我在渝州找到了你未来女婿。以前不是这样的。那是以前，老胡在过去就注定会失败。穆晨风，你什么意思？不管什么意思，和你有关系。我在渝州碰到了他。你以前口口声声说爱我，现在就这样对我？那是以前，不是现在。有什么话就说，不然我就走了。给我站住，帮我约吴小姐出来。她怎么和以前完全不一样了？这就是你求人的态度。帮我约出吴小姐，我可以给你一个机会
请我吃饭、看电影、逛街，当然只有一天时间，出去旅游之类的过分要求就不用提了。沐晨风啊沐晨风，我就不信你能抵挡得住这个诱惑。哦，没兴趣。沐晨风，你几个意思？1000万，我就帮你约他，否则免谈。你不要太过分了。你可以拒绝我，反正对我也没什么损失，不过这1000万买一个和吴家结交的机会，我认为你们郑家赚了。你确定要1000万，而不是请我吃顿饭？我希望你只是脑子傻了，而不是耳朵聋了。前半个小时内到账，今晚我要知道结果。谢谢郑总的1000万。沐晨风，你这么做千万别后悔。爸，小北游手好闲老惹事，凭什么让他做轮值董事？你以后要嫁人，嫁人后就不是郑家人了。就因为这个，无论我付出多少努力都得不到您的认可。出去。我会向您证明这是您这辈子最错误的决定。无论用什么办法，我都要得到吴家的帮助。哥哥，这里这里。你怎么还没走？不是要等哥哥吗？这儿这么偏，你肯定不好打车，快上车，咱回城里。哥哥，就真不考虑一下咱俩？吴小姐请自重，我不是随便的人。我更想哥哥随便起来不是人。郑琪让你帮他约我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你以为谁都像吴家这么开明？什么家族传承啊，传男不传女啊，都什么年代了。不论是谁，偏见是人心里的一座大山，会蒙蔽人的心智，最后陷入泥潭不可自拔。他也想起了自己的经历了吧？心疼哥哥。要不我娶你吧，嫁给我后整个吴家都交给你掌管，咱家给你撑着，谁敢惹你不高兴。别闹大哥，咱是朋友，就算我答应你，你们吴家就真愿意让我掌管？谁敢反对一个试试，我会让他后悔一辈子。以后这种话就不要再说了，终究我还是穆家人。哥哥性子真温和，我越来越喜欢哥哥了。别扯有的没的，我收了人家的钱，答不答应给个准话。我可以答应和他明天吃顿饭，但是你想怎么感谢我？哥哥的身子可真结实。你想干嘛？我卖艺不卖身。谁缠你身子了？一会儿陪我逛街去，我要你一身力气。啊，你不缠我身子我就不去。沐晨风，以为自己有点本事就敢夺走我的一切？裴行会出手，沐晨风你死定了。小帆来渔州，我要不要让人和他安排一场偶遇？小帆，这么巧在渔州也碰到你了。啊，我们一定是前世的缘分。小虎，我答应做你的女朋友。查到吴小姐的消息了，吴小姐今天在穆家山庄和一个男人有些亲密，现在他们在商场逛街。谁这么不长眼，我萧虎的女人都敢碰。会长，是穆家穆晨风，就在刚才有人发来订单1000万买穆晨风的命。这么巧，谁的订单？穆晨风的弟弟穆雷。手足相残有点意思，给他回话，这个单子飞行会接了，不过得加钱。哥哥你走快点，追上我了赏你一口奶茶。我说大哥，您老也不看看买了多少东西。我不管。这么快就被盯上。啊，怎么了？别说话，我们被人跟踪了。不愧是会长特别关照的人，果然警惕。不过你逃得掉吗？我们甩掉他们了吧？没有。吴小姐，今天我们的目标是沐晨风，你自己走，我们不为难你。飞星会，谁给你们这么大的胆子动我朋友？让萧虎来见我。咱干的就是拿人钱财替人消灾的活儿，有人花钱要买沐晨风的命，吴小姐不要太为难我了。今天敢动他，吴家必不计代价的报复飞星会。小帆，有必要为了一个野男人把咱们搞得这么身份吗？什么你们我们，我俩只是在爷爷宴会上认识的陌生人。看来真的是蠢货太多，
什么阿猫阿狗也敢放话要我的命。吴小姐，你先走吧。我帮你还不领情？飞星会不是穆家能招惹得起的存在。小凡，你为什么要奖励他？我也要，我也要。世上能杀我的人还没出生。哟，好大的口气，让我来好好瞧瞧你的拳头是不是和你的嘴巴一样硬。性子暴躁，根基火候欠缺，遇到真正的高手你必死无疑。我只摔你一个狗吃屎，便宜你了。穆晨风，你找死。师弟，你再出手师叔会生气了。程小子说宇宙出了个年轻宗师，也不知是真是假，这年头哪儿那么多宗师。失职的飞行会和他碰上了，师弟你在担心吧。咱老祖宗传下来的东西没有一千也有八百，我担心这小兔崽子闯祸呀。师弟不让弟子给他打电话了吗？我让程小子也去了，不会出什么大问题。不说他了，这些日子师弟对灵犀指又有了新的领悟。说来也巧，师兄我任督二脉打通了八成，再过些时间就能踏足先天聚气。少废话，上号上号 solo 副子局。师弟要战，做师兄的怎么能不应战？不过这次师弟可不能输得哭鼻子哦。你个老六，蹲草丛应我。师弟你不懂，这叫意识。掌门和师爷干嘛这么激动？刚气都出来了。前几天师爷玩游戏输给了掌门后心态崩了，还是快走吧，免得师叔又输了把咱捉去撒气。小姐，我们走吧。可是他师父和师叔都已经知道这件事了。他算什么东西？师父和师叔会为他操心？你可别逗我了，师兄。喂，小师弟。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行，我知道师父和师叔的意思了。穆兄弟，全是误会，咱也算不打不相识。今晚地上人间我买单，给兄弟赔罪。赔罪就不用了，告诉我谁指使你们的，这事儿就一笔勾销。喂，穆晨风，你别太过分了，飞行会绝对不会出卖客户信息。再给你一个重新组织语言的机会。道体源流可借用天地万物之力，蓝星法则缺失，做到这一步已经算极限了。是你弟弟穆雷花钱请我们做掉你，罡气外放，操控这么炉火纯青，把娘胎里开始练也不可能啊。一毛钱买个消息，我也不坏了飞星会的规矩。哎呦，咱们少家主怎么想着回来了？我记得你答应过我不能干涉我的事情，纵容穆雷找飞星会找我麻烦。说吧，这事想怎么解决？谁给他这么大狗胆？马上叫他给我滚过来。是太公。哟，在这给我演戏呢？放心，这件事儿绝对给你个交代。虽然偷偷用了家族的财产会被爸和太公骂，但穆晨风一死，家族的钱还不是我的钱。少爷快跑，穆晨风砸上门了。不可能，飞行会绝不可能失手。太公请小少爷过去一趟。放开我。疼疼。仗着家主在燕北，一个臭野种把家族搞得乌烟瘴气，现在还敢欺负到我儿子身上，我豁出去了，看谁敢动他。你请飞行会出手了？花了多少钱？你开始要1000万，请到目标是穆晨风后又多花了1000万。你哪儿来的钱？我动用了家族账上的钱。家主为了解决家族困境去了燕北，你在背后竟干出这样的好事？谁叫家族偏心一个野种。
你可真是穆家的好少爷，我马上杀了你，为家族清理门户。谁敢动我儿子？哼，你自己问问你儿子干了什么事。我管他干了什么，我只知道他是我儿子，要杀他你先杀我，等家主回来了我看你怎么交代。你真当我不敢动手？你别逼我，我什么事都干得出来。你想干什么？这是雷碧在我面前演戏，请继续你的表演。我现在就让你体会到失去亲人的痛苦。快去叫医生，马上联系医院。哪用得着这么麻烦，毕竟是我弟弟，我也不希望他出什么意外。师兄，你说穆晨风要怎么对付穆雷？我看穆雷死定了。师弟为什么这样想？他是宗师高手，况且家族斗争不都是这样吗？我不这样认为，穆晨风不是嗜杀的人，如果他想杀人，那天穆家山庄一个活口都不会留。所以师兄你认为这件事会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？不错。老板，还有臭豆腐的卤水吗？有有有，不过你要这干啥？咱家猪都不吃。还不是我这傻弟弟想不开喝农药了。他做了什么？我怎么说不出话了？赶紧喂他喝，如果不够俺家里还有。老板来搭把手。我说你这个小伙子，年纪轻轻的就这么想不开呀、啊？嘴巴再张大点，多喝点。老板，你这卤水味真冲，该不会加了其他料吧？没没没，咱正经生意，祖传独门秘方。老板，多少钱？你咋跑了？野种，你喂了我儿子什么？还不是因为你亲自灌自己儿子农药，不马上催吐会死人的。敢打我，等家主回来了我要你好看。穆雷虽然是我同父异母的弟弟，但他也是穆家血脉，你残害亲生儿子，等爸回渝州后想想自个是什么下场。太公你认为呢？把他带回山庄，没有我的命令不准出房间一步，等家主回渝州再发落。至于穆雷，先做医院吧。你看这样合适吧？你现在才是代家主，自己看着办。大多数问题都解决好了，是该将那小妮子倒体源流了。哟，这么闲呢？王师傅追剧呢。正好跟我进房间。一身汗不舒服死了。少爷想干什么？还脱衣服？不过少爷的身材真好。他该不是要……哎呀，羞死人了！少爷，要不我们先去洗个澡？洗澡的事一会儿再说，咱们先干正事。啊，这么着急？可是我第一次没有经验。谁都有第一次，没事，我教你。你现在感受到了什么？少爷的手很温暖。我希望一会儿少爷温柔些，听说第一次有点疼。你的小脑袋瓜一天到晚在想什么？我让你感觉身体的变化。少爷你不是要……你是个好苗子，我教你本事，以后谁都欺负不了你了。别说话，闭上眼睛仔细感受。现在告诉我，感受到了什么？我感受到了一切。不愧是先天道体，这么快就感受到天地韵律了。好好感受灵力在身体里的路线，我先出去了。怪不得蓝星人爱吃薯片，的确解压又放松。千年雷晶，这种上好炼器材料我怎么能放过？听雨林说楼上最近装修，现在都中午了怎么还在装？他现在还在感悟，不能受外界影响，把这事情解决了再去吧。你好，我是楼下邻居，能开一下门吗？你啥事儿？你们入场时物业就通知过你们，中午两点前是不允许装修的。所以你来找茬？你有什么实力让我停工？如果你是这样态度的话，我就只有选择报警了。报啊，你尽管报，警察走了我继续施工，看你能拿我怎么办。
我看你的砖头质量不是很好。我这可是特地定做的红砖，一板砖下去保你脑袋开花。来来来，脑袋伸过来试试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报警了。现在是法治社会，小伙子你还年轻，不要做违法犯罪的事情。我说过你砖头质量不好。你好，公安局吗？我要报案，有人用砖头拍我的手。对对对，就在天二华府。咱师兄弟也有几年没见了，这顿饭师兄你请了。师弟，你这么大个飞行会还心疼这点钱？嘿，师兄你不懂，飞行会几千人，但那是几千张等着我喂饭的嘴啊。所以你在死要面子活受罪。下山的时候我发过誓，不闯出些名堂没脸回师门。你自己看着办吧，这些年师叔也挺想你的。哎，你看新闻了吗？南山上一棵千年老桃树被雷劈了九下，这种上好的材料师父肯定喜欢，下个月就是师父寿辰，帮我弄点送回去呗。师门早知道了，千年雷击木已经被老军官从官方渠道买走了，我要去和老军官谈谈。那正好咱一起，老军官总得给师门面子。但是我们还是要小心，我相信白莲教也注意到了这个消息。哼，那些邪教崽子来一个我宰一个。我认为还是慎重一些比较好。雷金木已经被老军官买了，和他们好好商量应该可以买到一部分，如果可以的还是不要动用武力比较好。你俩怎么也在这里？你都在这里，我俩怎么不能在了？你俩也是为了雷金木才来的吧？穆晨峰，这一次不要和我们抢，这一次我代表的是师门而不是武家，希望你能理解。谁怕谁啊，各凭本事呗。道长，穆家穆晨峰有求老军官。我和师兄都是正一派的，看在咱们都是道门的份上，行个方便。诸位来观，师父已经知道了。师父说观里用不到这么多雷击木，愿拿出一半赠予各位，至于各位怎么分，老军官就不管了。观主就没再说其他话。没了，师父就说了这么多，你们自个儿商量，我要回去继续做功课了。真是人精，一句话就让老军官置身事外。这个观主也不是个简单人物，咱们商量一下吧，如果可以我还是不想动手。师兄，咱二对一，优势在我，不用跟他这么客气。穆晨峰古怪得很，我认为可以满足他的一部分要求，免得节外生枝。你想要多少？两米长的树干。不可能，最多给你一米，否则免谈。长一米就一米吧。小星星，有人来了。你小子倒是警觉，竟然能发现我们的行踪。不过你们商量来商量去，最后雷吉姆还是属于我们白莲教的。不是我警觉，是你们本事不行，气息吐纳太差了。两个宗师，其他全是半步宗师。老军官还真鸡贼啊，送一半的雷吉姆让咱们帮他挡灾。师弟慎言。你们这群邪教的崽子，我是正一派的萧虎，不怕事儿的尽管上来。哎呦喂，正一派好大的名头，不过我可不怕。雷金木我可以不要了，你们自己解决。穆晨峰，你几个意思？你看到了，我不想掺和你们的破事。师兄别和他废话了，这小子在趁火打劫，搭把手给你两米树干。我要一半。算你狠，成交。两个宗师交给我，其他你俩解决。还敢一人对付白莲教左右护法？我们两兄弟从小在一起，联手之下，即便再来五个宗师也不是我们的对手。什么左右护法，也不怎么样吧，装倒是挺会装的。我这边全解决了，你们还要多久？那还不赶紧来帮忙？哟，这就是你们求人的态度。无少，如果让白莲教得逞了，你自个的麻烦事也会不少。你出手，我四人再给500万。这还差不多。庄长，别忘了500万。那边地上躺着的左右护法，你们自己看着办。师兄，
你说他和师父师叔比起来，谁更厉害？不好说，沐晨风或许更强。叫人押回正义派吧，听候师门发落。小心，还有白灵教的人在。想偷袭我，做你的春秋大梦。能躲过我一针，还算有点本事。但是接下来呢？师兄小心，这个玩意儿邪性的很。小哥哥，本圣女要对付的人还没失手过。妖女，你真当没人治得住你？你说他吗？别看我，我就一路过打酱油的。这么年轻的后天高手还真的少见呢。要不要考虑加入白莲教？你想干什么姐姐都可以满足你哦。你不是我的菜。你还小，不懂姐姐的快乐。如果这套法器就是你的依仗，我劝你还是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吧。你真要和白莲教作对？没办法呀，收了人家钱总得给人家办事，我还是很讲信誉的。总之这两人你带不走。那还真是可惜了，这么年轻的后天强者，姐姐还没尝过滋味。看招！您还是别了，我怕你榨干我，成年人才知道身体最重要。跑的倒是挺快的。沐晨风吗？我记住你了，我叫李思思，我们还会再见的。大家也看到了，我希望听到各位同事对沐晨风的评估。通过他和李思思交手情况来看，我看他应该进入先天灵气了，但是从他的资料看，太怪太干净了，像是从石头缝里蹦出来的高手。我们的首要任务是维系龙国西南片区的稳定，不是让你查别人底细。我明白了，马上派人去善后，媒体那边我会打招呼。这件事我亲自写报告给燕北方面，至于沐晨风，你先去接触一下，如果可以让他加入公司吧。雷击木炼成的剑虽然有些粗陋，但用灵力推动也有雷电之力发出，目前也就不错了，先将就着用吧。那车在我离开老军冠后就一直跟着，我又被盯上了。卢总，从目前的观察看，还可以确定沐晨风拥有炼器和御器的手段。我再观察观察，先不说了，我被发现了。喂兄弟，跟了我这么久也该差不多了吧。啊，你好，我是布加班家政有限公司总经理胡红利，我现在代表公司想和你谈谈。什么鬼家政公司，没兴趣，你再跟着我别怪我不客气。法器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布加班家政服务有限公司是龙国相关部门的公司，负责维护社会稳定，简单点说是管理像你这样的自由人，然后平衡龙国各大门派的矛盾。如果有不服从管理的呢？我们有最精锐的能人异士，况且现在时代变了，我们还有现代科技，你很强，但是不能小瞧公司的力量。你说的不错，我不否认。那现在可以考虑一下和我谈谈吗？你挑个地儿带路就成。吴小姐，咱们又见面了。毕竟你花了钱，我也只有来喽。吴小姐，你看看还需要加什么菜？我知道你千方百计请我吃饭的目的，不过我劝你趁早打消小心思，吴家绝对不会和郑家合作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听到你拒绝我后，我反而更轻松了。哼，把自己逼得太紧了可不行。有些事情我也没办法。所以你以前为难沐晨风也是没办法咯。他的一切都不在我未来的计划之内，他做的那些事情不过是自己一厢情愿罢了。哼，笨蛋。你什么意思？沐晨风很强，这点你不否认吧？的确，至少从目前的资料看，他是龙国最年轻的宗师。在他放弃你之前，你知道他很强吗？所以我才说你是个笨蛋，沐晨风的潜力超过你的想象，而你却这样对他，后悔了没？你凭什么对他的评价这么高？沐晨风隐忍这么多年，
光是这份心性和隐忍就比很多人强，至少比你强。你的判断会不会太武断了？你还真别不服气，如果你有他一半的隐忍，凭你现在的能力，郑家至少有一半是你的。其实在赴约之前，家族就有过评估，给郑家的评价是可以观望合作。不过我嘛，我可不想和都是笨蛋的家族合作，太费脑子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也要谢谢吴小姐点醒我了，毕竟慕晨风追过我，我的赢面很大。虽然不能和吴家合作有点可惜，但是通过慕晨风，相信郑家还是能更上一层楼。相信我，你不行的。哦，吴小姐这是看不起我？你也太看得起你自己了。慕晨风是我看中的男人，我有这个资格说把吴家交给他掌管，你有这个资格吗？先管好你自己的事吧，笨蛋女人。这就是你说的公司，看起来也不怎么样嘛。毕竟我们的确是一家家政公司。请进，董事长等你很久了。小兄弟，我等你很久了。这又是闹哪一出？穆先生请坐。小兄弟刚来公司，很多事情还不习惯，没事就当自己家一样。成，我在家习惯这样。小兄弟还真是不拘小节，我也不拐弯抹角，这次请小兄弟过来，主要还是想邀请你加入我们公司。哟，还挺不错，周末双休，一天工作8小时，节假日正常放不加班，还有五险一金。公司员工的福利是留住老员工的根本吗？一个月底薪2100，我记得渝州最低工资标准就是2100吧。这些都是明面上的，底薪不高，可是公司的福利补贴好啊，员工综合平均工资有8000+的。卢总，你认为我是缺这点钱的人？这我就要说小兄弟你了，我们更多的是为了公司而贡献，怎么能为了钱而工作呢？公司给你工作的机会，你要学会感恩。啊？除非你不是真正的慕晨风。慕晨风今年刚满20岁，慕家私生子，苦追郑家长女郑琪多年未果，几天前被郑北派人打晕后被丢到荒山，然后当晚出现在街上，为了避免崔雨林骚扰，出手和郑家偏房子嗣起冲突。卢总，你还真把我查了个底朝天。请不要小看公司的力量，我代表公司再问你一次，我该不该称呼你慕晨风？爸，人已经在燕北控制住了，我们随时都能开启计划。嗯，知道了。爸，咱们这一次明的暗的双线入手，穆家绝对没有翻身的机会。这几天你也累了，回去多陪陪你妈，有人来接手下面的事。我为这事忙前忙后，凭什么交给其他人来做？我要亲手让穆家陷入绝望。哼，不愧是我的儿子，我就喜欢你这股狼崽子劲儿。行，爸答应你，给我做漂亮些。谢谢爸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3天后，我会让穆家家破人亡。穆晨风，你会亲自跪在我面前求我？去地上人间顶楼多订几个房，今儿我高兴，带兄弟们开心开心。是是是，长老。程叔，你说那小子在干嘛呢？我又不是他肚子里的蛔虫，怎么知道他在干嘛？兴许在某个地方苦练吧。嗯，他才不是这么无聊的人呢。啊，郑家要出手了。有慕晨风在，郑家翻不起什么大浪花。现在可不是你们那个年代，慕晨风敢乱来，公司不会不管的。白天老军官的事情后，公司应该和他接触上了吧。考虑好要对公司主动坦白了吗？怎么说呢，我不是慕晨风，我也是慕晨风。哼，这时候抖机灵就没什么意思了吧。我相信你不是这种无趣的人，
你听过仙人转世吗？这样一来，你的变化就说得通了。这么扯淡的理由你也信？公司经常和各种奇人接触，你说自己是仙人转世，的确挺扯的，但的确也没有更合理的解释了。你们公司里还真到处都是人才，枯坟的、赶尸的、修行的。毕竟现在时代变了，能人与普通人之间也需要新的形式来达到彼此共存的目的。老军官附近一煤气管道泄漏导致爆炸，目前伤亡人数。所以这就是公司存在的意义。你说的这些我都不感兴趣，这些年灵脉破碎，灵气溃散，回到以前是不可能了。我只想过好自己的生活，谁打扰我谁死。你自称仙人转世，现在我已经相信七八分了。近些年公司也在研究怎么恢复灵脉。灵脉是天地力量演化，你们也太看得起自己了。如果你们想通过这个来吸引我加入公司，我劝你趁早打消这个念头。这是我第二次重申，请不要小看公司的力量，我不希望还有第三次。如果恢复灵脉不能吸引你，那接下来的消息我相信你不会无动于衷。谁给郑北的胆子？找死！如果你现在要去郑家，公司不会让你由着性子乱来。你在威胁我？接下来你们谈吧，我要下班了。罗总的意思是公司有更好的办法帮穆家渡过难关，当然前提是你答应加入公司。加入公司可以，但是我必须要你们给我最大限度的自由，我也可以遵守公司的规章制度。还有一点，工资一毛都不准少。你的诉求公司实习生的职位可以满足，签字后公司可以帮你把人从燕北带回来。实习生是什么职位？不算公司正式员工，薪资年薪百万，各种福利翻倍，除非特别任务你可以不用上班。看来你们早就算计好了。公司从来不做没有准备的安排。那郑家的商战你们打算怎么做？这件事情抱歉，公司的最大权限是保证穆家所有人的人身安全。什么？你们敢骗我？商战交给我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吴家也有公司的股份，我在自家公司有什么好奇怪的？现在你也是我的员工了，如果我俩处对象了，这算不算办公室恋情？大哥别闹，我在干正事。我干的就是正事儿，公司可以保证穆家所有人的安全，我可以保证穆家所有的财产安全，只要郑家敢出手，我会加倍还回去。谢谢。谁叫你是我看中的小男人，我不帮你谁帮你？你还在这干嘛？不嫌自个儿碍眼？是轮值董事。没看出来你藏得这么深。哪有你深啊，这么多年的不露声色。那你知道镇北在哪儿？算时间，他应该在去地上人间的路上。好，我这就去找他。莫晨风，你千万不能乱来，你不能让公司难做，让我难办。放心，我有分寸。看来我来的正是时候。郑北。哟，咱穆大少爷还有这闲心潇洒。燕北的事是你的手笔？发狠到郑少头上了，弄死他。我一会儿先废了。我再问你一遍，燕北的事是你做的？是我做的，你又敢拿我怎么办？如果你懂事乖乖给我跪下，我心情好了还会考虑。穆晨风，我让你废话了，接下来轮到你了。穆少，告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晕了。算你聪明。燕北那边是你的意思还是你爸的意思？穆晨风，你踢断我的腿，我啊哈！你不敢杀了我，到你有种别让我活着，我知道你穆家山庄在哪儿。穆晨风，你给我住手。弟弟，你也有份。穆晨风，我看错你了。滚，我不打女人。
你明知道他是我弟弟，你还狠心下这么重的手，快给我弟弟道歉，否则你以后都别想再见到我。你还真看得起自己，你该庆幸这件事没你的份，有些游戏你玩不起。慕晨风，你会后悔你今天做的事情。今天只是个开始。卢总，他没有扩大事态。我知道了，燕北那边我马上安排。医生说了，最多3个月就康复，好好养病，其他的别操心。你懂个屁，这个关键时候我怎么可以住院，我怎么能住院？到底什么原因让慕晨风不顾忌两大家族这样做？滚！有些事情不是你一个女人有资格知道的。我是你姐姐。等你嫁出去了就不是郑家人了，你要记住自己的身份。就因为我是女人，你这样对我，爸也这样对我。如果你有慕晨风一半的隐忍，郑家起码有一半是你的。不行，我不能哭。弟弟，你哪的话，不管我以后嫁不嫁，我都是郑家的人。哼，净说些好听的话。出去。好的爸，那我先出去了。大爷，怎么搞的？爸，我要他死，不管什么代价，我都要慕晨风死。我联系飞行会了，他们不做这个单子。不可能，飞行会拿钱办事，他们不可能这样做。肯定你舍不得花钱，不愿意给亲生儿子出气。小姑，你这样对我说话。爸，别打我，我错了。或许是他在飞行会有些关系，不过已经不重要。我已经提前启动计划，慕氏集团那边应该已经乱套了。手随眼动，手随剑动，腰随手动，这样才能做到行云流水。我记住了。只是我们是不是靠得太近了？脑中不要有杂念，用心。可是我学这些有什么用啊？当然是保护自己了，等你水准到了，谁也欺负不了你。哇，好厉害。洗个澡都被电，物业怎么停水了呢？快走，被抓到了得赔钱。以前怎么没发现小妮子还挺漂亮。少爷，我嘘，别说话。少爷的话我愿意。谁这个关头给我打电话？少爷你先忙事情，我去洗澡了。穆太公，你最好有事。你快回山庄，集团出大事了。这么着急叫我回来，你们最好有事。昨天你把镇北打进医院了。他把我得罪了，这都算轻的。你还嫌害咱们穆家不够吗？我记得你被禁足在房间，谁放你出来的？你和我玩阴奉阳违这一套。你闯了大祸，该为做的错事负责。野种，现在集团公司股份蒸发100亿，爸在燕北被郑家控制，全是你的错。太公，我再没出息也不会干出这么没有分寸的事。这野种继续留在穆家，不知道还要给咱们带来多少大麻烦。野种，这次我看你怎么和我斗。少爷说的对，穆晨风不能再留在家族了。我看他就是诚心报复咱们。要是家主在，肯定由不得他这样。就是以为自己有两手三脚猫功夫就天下无敌呢。你还有什么话想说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郑家出手可真狠呀，再继续发展估计下午穆家就得破产。冯姨，你那边也开始吧。小姐，为穆家动用家族资源未免动静太大了。为一个穆家当然不值得，为了穆晨风就不一样了。我去趟穆家山庄，这会儿他们应该在为难穆晨风。近些年穆家被你们这群废物搞得一团糟，这口黑锅我没兴趣背。野种，你还敢狡辩？你是好了伤疤忘疼。哎呀，太公，你看他还敢打我，他哪踢的是我的屁股，分明是在打您的脸。你给我闭嘴。穆晨风，你也是穆家人，就这样对待家族？少假惺惺了，你们有真的把我当做穆家人？从山庄出发，跪着去郑氏集团，郑家原谅你了，这件事
就算作罢，如果没有，哼，如果只为了这件小事，我没兴趣继续浪费时间。穆家能延续至今，真当家族没有几张底牌？你这点手段别逗我笑了好吗？没有我的命令，你试试能不能走出山庄一步。今天正是集团，你不想去也必须去。看呀，太公消消气，您德高望重的，哪值得跟晚辈一般见识。哟，原来是吴小姐来了，怎么不让下人通报一声，我也好准备准备。如果吴家出手，那穆家有救了。通报什么呀，我和他迟早是一家人，多生分呀。啊，是是是，吴小姐随便坐，就当是在自己家一样。太公，不管怎么说，穆晨风是罪魁祸首，他必须要承担责任。我本不想和你们一般见识，如果非要咄咄逼人，别怪我不讲情面。你啊，哪里都好，就是性子太要强了，别忘了现在另一个身份。他特地赶过来也是担心事态扩大，算了，现在我好歹也是公司的人。现在穆氏集团的股份市值多少？我买了。如果你想买股份也不是不可以，现在穆氏集团的股份至少市值20亿，我出30亿把穆氏集团所有的股份都买下来。笑死我了，你拿得出30亿？借我30亿，就当我欠你一个人情，只要不违背伦理道德，我都会答应。团借多见外，就当我的嫁妆，不用还了。银行到账40亿元。现在签合同吧。现在穆氏集团是我穆晨风的，以后少拿这些破事烦我。穆氏集团都快破产了，也只有你这个蠢货才想着接手。我们虽然没有了集团，30亿混吃等死都能用几辈子。吴小姐，看来你的眼光不行啊，如果选择的是我，你就不会白白亏钱。我乐意，你管得着吗蠢货？吴小姐还不离开，是嫌看的戏还不够吗？对啊，戏还没看完，我哪舍得走。好消息好消息，集团的股份回涨了，现在已经回涨到之前的水平，看这个势头，今天估计会到500亿。什么？500亿的集团，30亿就卖了，一群大聪明。我们走吧，没必要在这浪费时间。陈峰，我代表家族和你谈谈。你们自个儿收拾好东西，3天内我会给集团换血，集团不养酒囊饭袋。爸，大事不好了。谁让你进来的？出去。集团股份疯狂下跌，现在已经蒸发300亿了。不可能，穆氏集团不可能有反击的能力，是吴家。爸，你先喝口水吧，我们一起想，肯定有办法解决问题的。没用的废物，我养你几十年，连吴家的小丫头都搞不定，养你还有什么用？爸，我……别说了，我不想替你找的理由。只因为我是个女人。姐，我劝你少操这么多心，好好嫁人就是帮了集团了。不管爸怎么对我，我都会为了集团和家族贡献最后的力量的。穆晨风，我想和你见一面。你主动约我还真有点稀奇，今早吃错药了。这时候还和我装，有意思吗？说起来我还得感谢你，不然我也不会彻底掌控穆家。吴小帆帮你，你答应了他什么条件？你们这种人真有毛病，什么都要恶意揣测。我们好朋友之间互相帮忙，有问题吗？我们这种人怎么可能有朋友？待人不成，当然没朋友。穆晨风，你做我男朋友吧。啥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如果你放过郑家，我可以答应做你女朋友。所以这就是你的目的，让我放过郑家？我都答应做你女朋友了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你们郑家搞事，现在报复回去吃亏了，让你来求和，见不见？如果为这个事情，以后别联系我了。只要你放过郑家，你想要什么都可以。我想要什么都可以，你能做主？我能。我要郑氏集团51%的股权，
你能做主？你别太过分了。等你真正能在郑家做主的时候，再来谈这些吧。莫前锋，你给我站住！刚收到消息，郑琪已经约谈穆晨风了。你就一点也不担心？穆伯父救出来了，已经在回宇宙路上了。那我也放心了。如果穆晨风答应了求和，那你不是白忙一场？你说他在干什么呢？他在和郑琪逛公园，这事儿你爸，也就是公司轮值董事，可是发了不小的火。发火就发火呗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穆家和郑家谈和是迟早的事，就看穆晨风那小子能捞到多少好处。哼，臭小子敢背着我去见野女人，等你爸回来了，我要你好看！没想到把燕北搅得腥风血雨的吴小帆还有这副模样。切，你都一把年纪了，咱们有代沟。卢总，郑氏集团和白莲教联系上了，事情有失控的风险。你先提前各方面做好准备，其他我来想办法协调周旋。嗯，好的，我马上去办。我说如果真的失控了，公司打算怎么处理？如果真到了那一步，只能用特殊手段了。不管什么方式方法，西南片区平衡不能破。老刘啊，我向你帮我个忙。哎，最近公司出了点问题，股份我知道背后是吴家，所以才……喂，喂，喂！平时称兄道弟，现在遇到吴家，一个个的见了鬼似的。嗯，现在只有走这条路了。哎，啊，老王啊，你之前提的条件，我仔细考虑了，没问题。好好好，咱们明天找个地方聊聊。啊，对了，把你家那小子也带上。郑琪跟我一起去，毕竟接下来年轻人才是主角嘛，咱们都是作陪的。郑总，你费尽力气联系我，我的收费可不低哦。一分钱一分货嘛，我看圣女你就很值。那郑总你认为值多少钱？5000万，我以后都不想看到穆家人。如果圣女答应其他的服务，多少钱开个价？郑总别开玩笑了，在公司眼皮子底下干出格的事，我还想多活几十年，得加钱。你想要多少？这个数。2亿？是20亿，如果郑总答应，白莲教保证帮郑家消灾。郑总还想要其他服务吗？你想的那种。郑女，你想开什么价？你的命。圣女说笑了，今晚钱到账，明天一早我们就行动。爸，我们没必要答应王家的条件。什么时候郑家由你做主了？这世界到处都是金钱和权力，想得到必须付出代价，否则就会像他们一样只为了生存。你像郑家和他们一样？我老郑刚有个会，来晚了，抱歉抱歉。我也刚到不久。这就是郑琪吧，女大十八变呀。伯父好。叫人啊。郑伯父好。二位如果有其他需要请。啊，对不起对不起。没事，你继续忙吧。子仲真是好脾气，要是我家小吉可得闹一阵。伯父哪儿的话，这身衣服他挣一年也买不起，没必要这么苛刻。再说做过头了容易被报复，我的命比他值钱多了。老王教导有方啊。我哪比得上你老郑，今天咱们只是作陪，先让他们年轻人聊。我对郑小姐很满意，婚期越快越好。当然我要郑氏集团51%的股份作为嫁妆。老王有些过了吧？一点都不过分，现在除了王家没人愿意帮郑氏集团，不过当然看在他的份上，40%不能再少了。王少，我什么时候答应嫁给你了？住口，你在说什么？我很清楚在说什么做什么，我不嫁，以后的路我自己走。穆晨风，我们再谈谈，我在金坊大酒店等你。以后
我就只能靠我自己了。姐，你断绝了郑氏集团的生路。我很清楚在做什么。你去见慕晨风了。我见谁都和你没关系。开门，是我。哟，刚洗澡出来啊。别进，免得被有些人误会。你开心就好，过来陪我喝两杯。你想通了？我可以答应你10%的股权。你能做主？如果你帮我，我就能做主。帮你掌控郑家，还解决郑氏集团困境，最后只得到10%股权，我很亏啊。如果再加上我呢？你疯了，到底想干什么？只要你点头，股权连同我在内都是你的。你在玩火。我就是在玩火。20%不能再少了。成交。你没跟我说你是第一次。你认为我是浪荡女人？你做这些你爸知道吗？当然不知道，我对他们也不抱任何希望了。别忘了答应我的事。小帆，我们和解了。千万别走。小妖精。对不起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抱歉，小姑娘有些不懂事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下次再谈。不过下一次就不是这个条件了。王家。郑总，20亿已经转过去了。到账了，准备干活。思思，对穆家出手，你想清楚了？穆家只有一个穆晨风。我们有两大护法折在他手里了。我们被公司从燕北一直赶到渝州，教主都生死不知。没有钱，我们寸步难行。还是说你有更好的办法？我认为我们不能和穆晨风起冲突。戴教主，你承诺过，如果不能正确带领白莲教的话，我来杀你。真是个小妖精，她变化怎么这么大，根本扛不住我。糟了，穆家完全没有自保能力，我必须先回公司。你终于回公司了，昨晚累着了吧？你监视我？哼，没有公司不知道的事情。放心吧，小帆不知道。白灵教要对我家人出手，我要公司赶紧派人。今早公司已经行动了。你好，我们是预约的家政服务。不收费吧？公司有责任保护员工家庭成员安全，这点你完全可以信任公司。小帆呢？他去哪儿了？我也不知道，今早他打听了你爸穆远达的航班后就离开公司了。糟了，我爸的飞机什么时候落地？看时间，他应该在回家的内环高速上。啊，不过你完全可以放心，公司已经派人去接他了。这次白灵教他们的首要目标绝对是我爸。伯父，这一路上还算顺利吧？说起这个，我还得感谢你啊，不然我就回不来了。伯父哪里的话，都是陈峰安排的。你就别为他开脱了，臭小子什么尿性我还不清楚。伯父，陈峰他可是……先不提他了，伯父倒是好奇你们是怎么认识的。也是阴差阳错了，那时候……小心，有人来了。没想到他们来得这么快，抓紧了，我甩掉他们。小兔崽子，和我比车技还嫩了点儿。哼，还想逃？你们先走。程叔小心。你以为能拖住我？你是谁？穆家好像和你没仇吧？他们是白莲教的人，特地来杀伯父。郑家，别怪我，郑总出20亿买你的命，这事本来和吴家没关系，怪就怪你多管闲事。吴家从来不怕任何威胁。小虎，你再不出来，我这辈子都不理你了。刁女，我们又见面了。
以为有这些歪瓜裂枣就能挡住我。师兄，我们上，其他人掩护小凡走。上次是我们一时不察，妖女，你这次逃不掉。可笑，你的法器厉害，只要挡不到我就没什么好怕的。上下合击，我看你这次怎么应对。不愧是正义派高徒，有两把刷子。现在你在空中，你避不掉了。师弟小心，不能冒进。蠢蛋一个。卑鄙。妖女，你往哪儿逃？太弱了。你是后天高手，我们师兄弟输得不冤。小芬，快跑啊。没有人能从我手里跑掉。不成功，快来救我。住手，我本来不想管你白莲教的破事。你敢对我家人出手，我腻歪了。陈波，白莲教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要怪就怪郑家。先收拾了你们，回去郑家一趟。小心，我的飞针十分厉害。下品法器而已，根本不懂怎么用。你是先天？现在才发现，晚了。当今灵气稀薄，怎么可能有先天高手？让你走了。沐晨风，我们后会有期。该死的，没想到这个时代还会有先天现身。数千年了，到灵气复苏的时机了吗？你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厉害？你真是我儿子？谁让你来的？你知道这里多危险吗？我知道你不想见到我，我也知道你心里只有正奇，可是我控制不住自己。这是怎么回事？爸爸。放心，爸爸给你做主。不是，小凡，你这又是闹哪一出啊？畜生。爸，你要干嘛？看我不好好教训教训你。爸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顾家家教教你不负责任，从小教你让你有原则，你学到狗身上了。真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你误会我了。谁让你偷偷见正奇，活该。臭小子，就算你现在很厉害，我打你不痛，但怎么也给个面子，意思意思叫两声啊。疼死我了，爸，别打了。小凡放心，以后这小子再敢对不起你的事儿，伯父给你做主，狠狠地收拾他。我就知道伯父最好了，不像某些人一点都不懂人家的心思。喂喂喂，差不多得了，别太过分，把我惹急了别怪我和你翻脸。爸爸，他又凶我。臭小子不长记性，给我道歉。对不起，我刚才语气有点重。耶。我说小子怎么搞的，做事不严谨呢，怎么能让我未来儿媳发现啊？爸，我和他真的只是朋友。哎，我懂我懂，我儿子又帅又多金又能打，只干了些富二代正常该干的事情。我也是过来人，但是你要心里有数，哪些女人才能领进门。你也大了，有自己的主见，我也不会干涉你的私生活，但是我有一个要求，安全第一。算了，你说是就是吧，反正我解释不清了。你自己把握就成，不过小帆是我内定的儿媳妇，我提前通知你。小帆，走，咱们回家。听陈峰说伯父爱下围棋，回去了小帆要和伯父来几盘。我什么时候说老头爱下棋了，张口就来。小帆，我的小帆，你还是抛弃我了。我跟你打听个事。不知道，就算知道我也不想跟你说。哼，跟个小孩子似的，怪不得小帆不待见你。滚滚滚，我现在不想看到你，烦着呢。我可以花钱买他的消息，你知道我说的是谁。哼，你进公司了，想知道什么消息还不是轻轻松松，还问我干啥？因为公司的背景，有些事情我不方便。沐晨风，你少假惺惺了，要不是小帆，我根本不想看到你。没事，你先想想再回答我。你想清楚了吗？我打。我本来不想理你，人贱自有天收，人蠢没人能救。沐晨风，我答应你，别动手。沐晨风的速度太快了，
我的眼睛能跟上，但是我的身体根本反应不过来。半步凝气，你是谁？不愧是沐晨风，李思思选择和你作对，真是蠢货一个。自我介绍一下，白莲教代掌门沐周。白莲教的渣子还真阴魂不散，来都来了就留下吧。不不不，不要误会，我们不是敌人，严格的说我们是同一条船上的人。这个地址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李思思要去的地方，你想找的人也在那里。你轻易把自家圣女卖了，我又怎么相信？我很有理由怀疑你给的地址是个陷阱。其实在白莲教内部，对你来说也分作两派，一派是李思思为代表的激进派，认为你是我们的拦路石，恨不得你马上消失。而我更认为应该和你保持友好关系，白莲教封闭太久了，需要我这种有格局的人来引路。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从此我们就是一条船上的了。这个地址是我的好意，我希望你不要辜负我的友谊，我们后会有期。等等，沐晨风，你什么意思？朕要和白莲教不死不休，别逼白莲教和你鱼死网破。和我鱼死网破？你也配？从刚才到现在一直顾着自个儿说自己的，说完就想走，我答应了吗？你想说什么？出来混要讲实力，要有势力，要有背景，臭水沟里的老鼠还想和我平等谈条件，你哪个道的？沐晨风不论实力还是背景都远超我，这事是我办差了。这事的确是我没考虑清楚，不过我还是想和你结盟。如果你同意，我们下一次见面时，我会告诉你白莲教内一个世代相传关于为何灵气稀薄的秘密。你我都是想灵气复苏，至少在这一点上我们没有任何冲突。我说过让你走吗？从你一来就冲我动手，把我可吓得不轻。你知道我身价不低，平时很忙的，为了这破事到现在饭还没吃，所以误工费、精神损失费、交通费、营养费，杂七杂八加起来随随便便给我1000万，这事儿就算了。你是白莲教代掌门，钱应该不少吧？沐晨风，你别太过分。不想给也没关系，反正你来都来了，干脆跟我回公司喝茶吧。拿着。我非常欢迎你来公司喝个茶聊个天，顺便交代一下白莲教的残余人员。公司在服务方面表现得尤为出色，提供了一流的体验，包你来了这一次还想下一次。这卡没有密码，我们后会有期。我说沐晨风，你也太财迷了，自个儿家大业大还在乎这点钱。你懂个屁，现在沐氏集团股份疯涨，现在1000万明天就变成3000万，和你也说不通。我现在回去了，改天一起喝茶。也不知道崔雨林这会儿在干嘛。不愧是先天到底，这才没几天就到了半步宗师。不过他的剑法有些错误，而且雨林这丫头性子太柔弱，如果再强势些，以他的资质对付宗师不是什么问题。少爷很厉害，我只有更加努力才能跟上少爷的脚步。你的剑法使得有些不对啊！来，跟着我的气息走，气顺则剑顺，顺势而为，见识就成了。少爷，我是不是有些太笨了？你都说过我还是做不到。你才修行多久？要是这么快就学会了，那就不是天才，而是小怪物。很多人修习很久，都没有办法做到这一步。慢慢来吧。我才不要做小怪物，我要一辈子跟着少爷。等你变强了，和我一起走遍世界的每一个角落。我一定会更努力的。不过少爷，你想去哪儿？回原本属于我的地方。那是个和这里完全不一样的世界，更加的波澜壮阔，更加的丰富多彩，也更加的危险。不管有多危险，少爷在哪儿我就去哪儿。妈，我打听清楚了，野种这段时间都在这儿和崔雨林那小丫头鬼混。哼，野种就是野种，也只有这种货色才配得上他。早点找他谈事情，这种地方我多待一秒钟都是煎熬。其实我很开心，你的进步已经很大了，再努力努力一定会更熟练的。我会多练习的，下次我会让少爷更开心的。大白天的就说这些，也不害臊？家里的问题都说清楚了，你们来这里干什么？我们来了就不请我们进去坐坐，你就是这样对待长辈？
穆家从来没有人像你这样没家教。有长辈吗？我怎么没看见？不过我劝你们从哪儿来回哪儿去，我们不欢迎你。夫人，小少爷，请进屋坐吧，有什么事情我们进屋谈。和他们没什么好谈的，跑过来不过是为了股份的事情。家主回来了，如果你识趣，就自己乖乖把股份交出来，否则否则什么？凭你们这些臭鱼烂虾能把我怎样？别太嚣张，信不信我有100种方法让你在渔州混不下去。一个臭野种还想贪图穆家财产，以为你是谁？一个仆人的儿子，如果你没有穆家血脉，你连站在我面前的资格都没有。你你敢打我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你敢因为一个野种打我？你妈还在穆家做活？你你欺负我可以，但是我不允许你这样说少爷，不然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妈，他打我。他是穆家的儿子，穆家未来的正统继承人，你敢打我儿子，我和你拼了。没想到雨林这丫头还有这么一面，没让我白操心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他是正统继承人，你们该回去了。这是16楼，你想干什么？杀人是犯法的。帮你们回去啊，抓紧我要走喽。不想死。放心，你们会很安全的，回去告诉穆太公管好他俩，再来烦我就不会这么客气了。是少爷，我回去一定转达。他还是人吗？从16楼跳下来还跟没事人一样，是我没睡醒，还是这个世界太疯狂了？少爷，他们不会有什么影响吧？毕竟那可是16楼。没事了，顶多做几天噩梦，虽然可能会有心理阴影，但是估计以后也不会再来烦咱们了。再说了，穆家落到他们手里不知道会糟蹋成什么样。你先回去吧，我晚上还有事情。师父，去黄龙路32号。好嘞。我修行数千年，见过无数阴谋诡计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这些所谓的阴谋只能沦为笑话。穆州给我这个地址也不过是想借刀杀人罢了，白莲教的人没一个好东西。圣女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你就是这样办事的？穆家背后有公司撑腰，哪有那么容易？多给我点时间。给你时间？谁给我们郑家时间？别以为你有张漂亮的脸蛋谁都会给你面子。现在郑家损失巨大，你想怎么补偿我们？用钱还是用你？手摸着我的腿，感觉怎么样？给我住手，你小子活腻了。爸，不过是一个女人罢了，咱们郑家什么时候给一个女人面子？圣女对不起，这小子还不懂事，都有得罪，还请抱歉。给我说说你的感觉怎么样？我从小跟在你身边，你在我心里是父亲般的存在，可是教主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白莲教流传数百年，圣女的唯一职责就是取悦教主，你不知道吗？可是你为什么选中了我？为什么一定是我？你为什么要破坏我所有的美好幻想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给我冷静点。不就一晚上而已吗？以后还会有更多，习惯了就好了。为什么要选我？为什么一定是我？还不是因为你有张漂亮脸蛋，不然我会让你跟在我身边。当年你父母临死前可是拜托了我要好好照顾你，我极少承诺，但是向来说到做到，各方面我都会深入照顾好你的。抬头，你看我漂亮吗？你想拥有我吗？如果不回答，你会死哦。很漂亮，我对圣女不敢有多余的想法。好恐怖的女人，只是一个眼神就让我控制不住的发抖。我这么诱人的女人，你都没有什么想法，看来郑少爷有些看不起我呀。圣女，我愿出一夜让您消气，还请你放过我儿子。原来我在郑总心里只值一个亿呀，郑总也太看低我了。
那十个亿，希望圣女放我儿子一马。这还差不多，下次叫你儿子多长个心眼，别再干这些蠢事了。啊呀！圣女，你出尔反尔，不是不杀他？我答应你了不杀他，但是从没答应你不给他点教训。放心，郑总，他不会死。不过嘛，这辈子的快乐将会永远少一半。什么意思？你是说我儿子，他这辈子不可能再有自己的孩子了？李思思这妖女还真挺狠，恐怕郑北这辈子只能做个太监了。这么晚了还有人来这么偏僻的地方，会是谁？郑北的手机定位就在这里，那八爷应该在这里了。不管付出什么代价，我都必须达成我的目的，郑家只能是我的。圣女，外面有个女人来了。这点小事还要我教你？处理干净点。别，千万别动手，她是我女儿。郑总，看来你的嘴巴也不严啊。这事不怪我吧，毕竟我也是郑家的女儿，查一个人的行踪也不是难事。郑总，她行事谨慎，胆子也够大，在我看来比你儿子能诚实多了。谁让你来的？你知不知道你在干十分危险的事？爸，我很清楚我在做什么。我是郑家长女，郑氏集团未来掌门人。虽然不知道你们是谁，但是我很期待能和你们合作。你们受郑氏集团雇佣，作为交换，我付给你们郑氏集团每年10%分红。我是白莲教圣女李思思，不得不说郑小姐的条件说得我好心动啊。不过我也可以杀了你们，然后抢走郑氏集团的所有财产。圣女说笑了，白莲教家大业大，怎么会看得上我这点小家业？不过刚才小女提的条件，如果圣女同意，我也希望能与白莲教合作愉快。你受伤了，快带上她，赶紧给我滚。你最好在我发火前在我面前消失，要挑战我的耐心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都还不信我一次，是因为我是个女人。爸，我明白了，我会照办。还不快点，磨磨蹭蹭的，家族给你吃了几十年干饭，你就这样对我？嗯，好的，我尽快送你回老家，我亲爱的弟弟。只要你死了，以后爸就会把更多目光放在我身上，以后就不会再那样看我了。啊，你在干什么？他是你亲弟弟啊。精彩，实在精彩，十分果断决绝，我更欣赏你了。爸，以后你只有我一个孩子了，我的能力比郑北更强，你放心的把家族交给我，我不会让你失望了。姐妹，来白莲教，在白莲教你有更大的发挥空间。圣女，我们的合作就此暂停吧，我要带我的家人回家了。你们想走可以，但是他必须得留下。这可不太妙，这群邪教渣子肯定不会轻易放过郑琪，要是平时我肯定懒得管，但是谁叫她现在是我的女人了。李思思，事情做到这一步就差不多了，人家死了儿子还要带走人家女儿，你还让不让咱们郑总活了？总得让郑总有个奔头。穆晨风，我不找你麻烦也就算了，你还主动找上门，你现在过来是要杀了我们喽？没辙呀，我这人超级小气，你和郑总找我家人麻烦，你说整个穆家就我最能打，我不来谁来？所以穆少已经决定把我们这些白莲教余孽一个不落的都解决了，我这么诱人的女人，穆少你下得去手吗？不不不，你误会了，我现在是公司的人，肯定要遵守公司的规章制度。郑总花了几十亿雇佣你，还有刚才要给你的15亿，这钱我要了，然后你这人我也要，其他的杂鱼我没什么兴趣，你跟我回公司喝茶，这事儿就这么结束翻篇。可我要是说你人带不走，钱也带不走呢？咱们这里这么多人，一人一口唾沫也能淹死你。就凭你们这些臭鱼烂虾，你想对我动手？
你就不多想想，今儿个白天你们还大张旗鼓的偷袭，我晚上就找过来，就算公司再厉害，情报也不可能有这么快。是穆征。不错，穆州把你们的地址给我，无非是想借刀杀人，让我来对付你。你是个聪明人，我相信不会让他如愿，所以你最好考虑一下刚才我的建议，跟我回公司。如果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我怎么把你送进去了，我也会怎么把你捞出来。这事儿你是苦主，最后的主使人就在你身后，你就打算这么放过他了？他的儿子死了，他不是还有个女儿吗？他已经受到了最大的惩罚了，以后他再也没机会掌管正式集团，自己儿子女儿又手足相残，对一个普通人来说，还有什么惩罚比这个更重的？至于郑琪嘛，她已经是我的女人了。还是穆少有手段，这么轻易的就掌握了穆家和郑家这两大财团，现在还进了公司，财权还有人，你是一个不落的都握在手里。要是郑总有你这一半的本事，恐怕郑少也不会落得这个下场。穆少的提议是目前最好的结果，这情况再斗下去，反而是我不解风趣了。你们在渝州散去，在我不在的期间老老实实做人，等我回来。是，上女儿。他们呢？就这样不管了？毕竟人家家人去世，多给他们点时间吧。我们去车上等。我很后悔，但这一切已成事实，我也不想再隐瞒你什么了。我不让你参与这些，是为了保护你。哎，等你到了我这个位置，就不得不接触到更大的空间，还有更危险的人。我知道我想要什么，知道我想成为什么样的人。我从头到尾只是为了向你证明我可以，为了你，为了我自己。我跟你说过，这是个人吃人的世界。我在郑家坐在这个位置，看似风光无限，权钱在手，但是我坐在这个位置的每一分每一秒都如坐针毡。我每天早上醒的第一个念头，不是想着我今天能挣多少钱，而是今天有多少张嘴等着我喂饭吃。如果喂不饱他们，他们会咬我的肉，喝我的血，当然还有你们的。我能怎么办？只有不择手段地保护郑家，保护我的孩子，保护我的家人。你的能力比小北强，我很清楚，但是让你一个女儿家承受这些，对我这个当父亲的来说太过残忍了。小北虽然弱些，但是有股狠劲儿，虽然不会有多大成就，但是保住郑家是没多大问题，交给他我也比较放心。但是现在一切都没了，我没有什么时候比现在更绝望。爸，你相信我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这些对我已经不重要了，这些以后都和我没关系了。我会对外界说小北是出车祸走的，明天我会去趟集团，把股份全交给你。现在出了这档子事，我能怎么办？手心手背都是肉，我又能怎么办？我真是个失败的父亲。爸，向你保证，我会带领郑氏集团走得更远，飞得更高。以后就靠你自己了。我作为父亲，最后对你唠叨一句，好好跟着穆晨风，哪怕做他的情人，也可以保你一辈子平平安安。我的话说完了，小北，我们回家。还能坚持住吗？我要先回公司，要去哪儿我捎你一段。你们先走吧，我想一个人先静静。她好歹也算是你的女人，就这么把她扔下了，你可真是个心狠的男人。你不懂，郑琪是个要强的人，无论发生什么情况，她都会把自己照顾得很好，她的自尊也不允许我多安慰几句。你说这句话说明你肯定没处过对象，不懂和人的相处方式。男人有什么用？靠男人还不如靠自己。你说要我回答一个问题，你想问什么？如今蓝星灵气稀薄，曾经到底发生了什么？
你疯了？你知不知道在说什么？这个秘密龙虎武当倾城都知道，为什么要来问我？你认为我跑去问人家，人家就会给我说？白莲教好歹也是传承下来的古老门派，总不可能连这点秘密都不知道吧？还是说你们白莲教的传承断过，早就没有答案了？这也是穆州对你说的吧？不过少对我用激将法，用了也用处不大。我也不是不和你说，而是白莲教对这个知道的也不多。你知道多少说多少，不管怎样我都会兑现承诺。你应该知道白莲教的前身是净土宗，也就是莲宗，这个秘密也是当年莲宗九祖在1400多年前发现的。在2000年前，原本正一祖师张道陵以得道飞升离开蓝星，却突然回来去了趟昆仑，打碎龙脉。其实一开始都还好，灵气衰弱的不明显，但是2000年过去了，现在我们连修炼到凝气都十分困难。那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打碎天下龙脉，这种事情为天地所不容，天道也不允许他这样做，他为什么要这样冒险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我们白莲教就知道这么多。如果你还想知道确切的答案，去正一吧，他们传承的时间比白莲教久，他们应该有你想要的答案。穆少爷，我们到公司了，你是要我自己上去还是带我上去？走吧，我带你上去。老胡，这是白莲教圣女李思思。这事你干得不错，罗总已经写报告给燕北了。跟我来吧，接下来有人带你去你该去的地方。老胡，他是自愿跟来的，别上手段。老胡，千万记得别上手段啊，毕竟人家也算自首。知道了，罗总在办公室等你，别让罗总等太久。卢总，您这么大腕儿，还大半夜的特地等我呢，有啥事儿就说，我还着急回家呢。这么着急，是急着回天二化府，还是去安慰安慰郑家的那个小姑娘？来，喝茶。我就这点破事儿，全被你们查得底朝天，还让不让我有点隐私了？毕竟你是公司实习工，公司总得时时关注着。下个月正一派长老玄灵道人百岁寿辰，公司打算派你前去。我记得正一派不是咱们的地盘，怎么让咱们大老远跑一趟？这不是其他分公司抽不出人手吗？这些都是什么人呢？哟，还有出马仙呢。这些都是龙国各大势力家族排得上号的人，正一派掌门百岁寿辰这种大事，他们肯定要去。有人的地方难免有争斗，你也知道公司要以维系区域稳定为首要目的，对于你的身手，燕北那边还是很放心的。听卢总的意思，我这算特许动手了？你要是想动手，有几个人拦得住你？不过你也要有分寸，虽然公司允许你动用武力，但是也要有个限度，公司绝不允许出人命。你的意思是，只要不出人命，其他的随我怎么折腾，不论对方是谁，不论对方什么身份，哪怕废了他也可以。我说了，公司绝不允许出人命。不过卢总，你也知道我现在的身价，这么大老远跑一趟，我得损失多少钱呢？哼，你这是要和我谈条件了？你要钱就别想了。你刚接手了穆氏集团的烂摊子，现在正是缺人的时候，公司帮你物色最佳的人完成穆氏集团内的相关工作。虽然小帆可以帮你，但是终究不合适。你放心，公司出马，人员的可靠度上你可以信任。那成，这活我接了，过几天我就动身。不过我要那些人3天内到集团报到。我答应你的条件，最多2天，人员全部到位。刚收到消息，正北那小兔崽子出车祸死了，不过有内部消息，他是死于刀伤。哼，他蠢货一个，横死也是迟早的事情。不过这事儿什么都透露着不简单，郑家的态度太奇怪了，我估计是郑家内部出问题了。这事儿估计会给老郑打击不少，他可是把全部精力都放在自己儿子身上，这下倒好，什么期望都泡汤了。我明天去郑家一趟，
这时候的郑奇最需要人安慰了。不错，不愧是我的好儿子，能想到这一点让我很欣慰，以后郑家只会由郑奇这小姑娘掌控，等你拿下了郑奇，郑氏集团也是我王家的了。爸，哪里的话，我是对郑小姐一眼钟情，只想让她做我的女人，不过郑氏集团我要，人我也要。小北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我也很难过，你一定要节哀顺变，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小琪，今晚有空吗？我陪你喝两杯，不管心里有什么难过的都请对我说，我是个合格的倾听者。对不起，最近没心情，然后请你以后叫我全名，我们还没熟到这种地步。宾客请入内，如果有怠慢的地方还请担待。这男的不对劲，目的性太强了。啊，你来做什么？你来有些不合适。我过来也是吊唁小北，顺便和你说，我信守承诺了。原来是穆少，最近穆少掌控穆氏集团，还攀上吴家，真是风光无限。这种运气，就连我也是很羡慕呢。我也是很意外，可能是我太帅了吧。现在吴小姐还在我家赖着不走，真让人头疼呢。但是你能保证你的好运能一直保持下去？你以为攀上吴家就可以为所欲为，继续纠缠小琪，那就太天真了。有我在，你休想靠近小琪。你对小琪很有好感啊？我对小琪一见钟情，见到她的第一眼就不能自拔。我和小琪也是门当户对，不论哪方面，我们都是最合适的一对。我可不像某些人，没有一点自知之明，成天都想着不切实际的幻想。我告诉你一个秘密，你别跟其他人说。小琪大腿根有个梅花形状的胎记，你可以放开想象，猜猜我是怎么知道的。继续加油，我看好你。宾客请入内，如果有怠慢的地方还请担待。继续待在这里干什么？待在这里丢人现眼吗？少爷，家族和郑家一直不和睦，我们过来是不是有些太过分了？我来这一趟主要是找郑奇，说完事情就走。你看他来了。歇了吧，你来不就是为了股份吗？我早已经准备好了，还有温热，一直贴身放的。雨林，给我合同。是少爷。只要你签字，穆氏集团10%的股份就是你的了。我希望穆郑两家以后长期合作，毕竟合作才能共赢嘛。现在穆氏集团市值远超郑氏集团，你还愿意送我股份？吴小姐说的不错，如果我有你一半的能力，事情绝不会发展成这个地步。我也没办法，我不可能一直守在穆家，迟早有一天我还是要去我想去的地方。穆家多个朋友总比多个敌人好。只是朋友吗？你不在的日子里，我会帮你守着穆家，以后他就一直跟着你了。雨林是个很有天赋的姑娘，你别看她还小，在我调教下已经很厉害了。不愧是你，在女人这方面也是能力出众。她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小琪，你先去忙吧，我有几句话要给穆少说。雨林，你也去车上等我吧。是少爷。你以私生子的身份忍耐这么多年，最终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，对你我除了欣赏没有其他多余的想法。其实我不止一次在想，要是你是我儿子该多好。伯父，现在还说这些没有意义的话的确没什么必要，你想说什么就说吧。唉，抛去了很多，最终我也只剩下父亲这个身份摆脱不了。我曾经做了很多出格的事情，最终目的也只是想保护郑家，保护家人。希望你不要怪郑家，如果你真的要怪就怪我吧，我这条老命你想要就拿去。这事我能理解，只要以后郑家不再找我们麻烦，我还是想和郑家化敌为友。刚才我已经让小七签合同，给了他穆氏集团10%股份。光是这点格局
郑家没有人能比得上你，怪不得吴家那个小丫头对你这么倾心。你很优秀，我向你保证，只要我还活着，郑家不会和穆家作对，至于我死后，那就管不着了。刘伯父，你这句话就成，我还有事先回去了，节哀顺便。我还有个请求，希望你不要辜负小琪。现在我和他从头到尾都只是场交易关系，伯父不要乱想。至于以后的事情，以后的事情谁知道呢？雨林，你先回去和伯母说一声，过几天跟我去当正义，回头我和卢总说声，让你也进公司。我听少爷的安排就好。该死的沐晨风，一个走狗屎运的野种，敢这样羞辱我！该死的正气，表面上看起来正经，私下是个淫娃荡妇！该死，该死，该死，都该死！喂，谁啊？我这会儿忙着，没事先挂了啊。迅哥，我子仲，你们司马家精通布阵，我想你帮我神不知鬼不觉的杀个人。谁这么不长眼，敢惹得咱王少爷这么大火气？啥？一个野种？沐晨风，他哪里惹到你了？老王啊，这事儿不是我不帮你，是有些麻烦呢。你不知道沐晨风是公司的人？你知道咱司马家上头归公司管，要是把他给弄没了，我家老头还不得扒了我的皮？什么？他进公司了？有公司撑腰，怪不得敢这么嚣张。我说老王，要不这事儿算了，公司的背景你也不是不知道，别说咱司马家的，就算正一武当都得给几分面子。300万，你如果答应了，不管成不成，我都给你300万。你不是喜欢樱花国的那个小女优吗？下个月我把她带到龙国。什么叫喜欢？什么叫喜欢？我是欣赏。这事儿我就勉为其难的答应你吧。下个月我去渔州找你。妈，下个月正一教掌门百岁寿辰，我先去了哈。你跟爸就在家待着就成，咱家还有30亩地没种完呢。你个小兔崽子，一天到晚就知道偷懒，到了正一派给老娘老实点，捅娄子了别指望我跟你爸给你擦屁股。少爷，咱们这一次要去多久啊？你不是说下个月才开始贺寿，咱们现在就出发是不是太早了些？贺寿虽然下个月才开始，但是已经有不少人启程了，并且贺寿前听说正一派也搞了个什么庆典，早点出发总没有什么问题。再说了，咱们公费旅游不挺好？没想到这么快就有人跟上咱们了。雨林，你先带上行李去登机口。啊，那咱们这一路会不会很危险？少爷，现在人多，动起手了会不会让公司觉得很麻烦？放心吧，都是熟人，不会出什么大问题。况且这个人不但不会给我们带来麻烦，反而让我们一路上省心很多。沐晨风这臭小子又想偷偷摸摸地撇开我，要不是穆伯父和我说你走了，我还真不知道。哼，等我逮到你了，非得要你好看。那你说说，想要我怎么好看？当然是要你。啊，你怎么发现我了？拜托大哥，你就差脑袋上刻几个字我在跟踪了。话说我是去给人家祝寿顺带出差，你跟着跑来干啥？最近龙国圈子里有些动荡，你不知道这一路很危险。哼，你管我，你去祝寿我也是去祝寿的，燕北四大家族咱们吴家代表就是我，你走你的我走我的，凭什么说我跟踪你？疼。成吧，你想跟着就跟着，有我在你也安全很多。你的私人飞机在哪？带我们上去。你怎么知道我有私人飞机？我好像从来没跟你说过。再说了，我凭什么让你上我的飞机？别闹，你这种超级千金富二代，没有私人飞机说出去有人信吗？咱别废话了，抓紧时间去正一派。小芬，行吧，我的小芬，以后不许甩开我，离我越来越远了。会长，吴小姐已经走了，我们是不是也坐个私人飞机跟上去？私人飞机是我坐得起的吗？你知道那玩意多贵不？对了，我给你说个事儿，这次我爸也会去正一，他想见见你。见就见呗，又不是见未来女婿，有必要特地通知一声吗？对啊，就是见未来女婿。
我爸和你爸已经通过电话了，我爸打算趁着这一次给玄灵道人贺寿，顺便见见你，你要好好表现哦，争取过关。沐晨风，我们认识了有一段时间吧，我有个事情想找你帮忙。你想我帮什么忙？只要不是借钱，什么都好说。让我给你生个孩子吧，我觉得我们该有个孩子了。什么？我把你当朋友，你却想给我生孩子？你在发什么疯？我只是认为我们该有个孩子来升华我们的友谊了。你看啊，我见过你爸了，你也要见我爸，他们会同意的。天，我不该和你坐一趟飞机的。会长，从早上到现在你几乎什么东西都没吃，要不吃点垫垫肚子。滚滚滚，别和我说话，我正烦着呢。喂，你说小帆是不是喜欢瘦点的？你看我现在是不是比以前瘦多了？会长，你昨天才上秤称了，又重了十斤。哎，你个射手会不会站位？一打团就被抓，我用脚腕都比你好。大爷大爷，打团输了，你肯定想法子抢龙啊，逛街干嘛？哎，中路你也是，开局就负地灵，还被各种单杀。辅助，哎呦喂，我还没注意到有个辅助，我们不是一直四打五吗？这什么破游戏，还让不让人好好玩了？一群垃圾，游戏垃圾，我再也不玩了。长老，龙国各地前来贺寿的名单已经送达，长老您过目。放桌上吧，我一会儿再看。沐晨风也要来，也不知道会和龙国年轻一辈的翘楚碰撞出什么火花，看来这一次正一派会热闹一阵喽。你把手机给我。长老，您还训诫过弟子们，太沉迷游戏会荒废功课。少和我废话，我都马上100岁了，还能玩几年？滚！张天师，2000年前你打碎天下龙脉，一人背负这莫大因果，天下无人能知晓你的苦心，而我又是个笨拙的人，还不知道是不是那个时候到了。你要是真有灵，就给我们这些徒弟徒孙个启示吧。刚收到的消息，司马家的司马逊、诸葛家的诸葛听风，还有出马世家的胡氏父子也都刚到。来得比我们还早，我都怀疑他们是为了蹭饭的。走，咱们拜山门。啊，这和我想象中的名门大派完全不一样。你确定咱们来的是正一派，不是什么旅游景点？咱还怎么拜山门？正一派早就是龙国五 A 级风景区了，并且最近正一派长老玄灵道人百年寿辰，许多商界的人都打算来蹭仙气，不过他们也只有在这里烧烧香了。真正的正一派山门不在这儿，还得往里走。哦，师兄，您多大了？身子骨还这么硬了？我80多喽。哎，你们别拍，拍了也别传网上，师父看到了又会骂我。道友，我是公司员工沐晨风，他们都是我的朋友，特地来为玄灵道人贺寿。恭候多时了，你们进大殿后右转直走，就会看到一条小路，走到尽头，过了桥，就能看到山门了。这是桥？这恐怕是正一派为了避世特地布置的吧。普通人只能去前山，而真正的能人才有资格进这后山。即便是正一派弟子，刚入门的时候也只能在前山修行，等什么时候过了断门桥，什么时候就有资格进后山修行了。小姐，你就在前殿休息吧，我先去拜见师父了。想去后山瞅瞅吗？想去的话我带你过去。想去，正一派我来好多次了，但我也是头一次到断门桥，还从来没去过后山呢。哼，也不瞧瞧自己是什么身份，什么货色都想去正一派，你这样的人再多些，人家老天师还不得烦死。他就是沐晨风，看起来也不怎么样嘛。我想去哪要你管，碍着你了，并且人家也没拦着，你不说话没人当你是哑巴。雨林，你先过去，我们随后就到。小帆也要抓紧我，要是不小心掉下去了可不要怪我
沐晨风摔下悬崖死了，也算神不知鬼不觉了吧。郝军的身手也不知道是哪位前辈调教的徒弟，他看起来也就18岁吧，就已经是半步宗师了。你该不是看上人家了吧？人家才18岁啊。不过比起他，我更对他师父感兴趣，要是能结识这样的前辈就太好了。你想学啊？我教你啊。雨林是我一手教出来的，虽然你资质平平，但是你给我磕个头叫声师父，什么都好说。别笑死我了好吗？你才多大？你说你调教出来一个半步宗师，那你自己是后天还是先天？你总不可能吹牛皮说自个儿已经踏入凝气了吧？年轻人不要光说大话，脚踏实地的，小心别摔下去了。没想到蓝星还有人会用阵法，灵气这么稀薄，还能让人感觉这么逼真。布置阵法都需要蕴含灵气之物作为阵眼，我现在的实力已经到了极限，不过这东西对雨林还有用。你说他怎么了？站在桥上不动了？我哪知道，可能被吓到了吧。你这珠子挺不错，现在归我了，咱们一会儿见。我是司马家司马逊，你要是识相，赶紧把定灵珠还我。可恶！正一派严禁私斗，你出手已经坏了规矩，如果还要动手，追究起来你爸妈肯定饶不了你。就你废话多，我司马家什么时候轮到你们姓诸葛的管了？沐晨风，我跟你没完。司马逊从一开始对我敌意就很大，总感觉有些不对劲。喂，老胡，我沐晨风，你帮我查个人，他叫司马逊。对对对，就是他，我要知道最近他接触过什么人。沐晨风，我总感觉会有大事发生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纯粹就是我的直觉，就像暴风雨前的宁静。这很正常，龙国不知道平静了多少年，现在不管什么牛鬼蛇神都想趁着这个机会搞事，人性如此，习惯就好。要是他们都当乖孩子，还需要公司干嘛？我看看，司马逊几天前和王子仲通过电话，那就能解释得通了。凌晨师兄，这么多年没见，你都快踏入先天了。师弟，你的天资是我们这一辈里最好的，虽然入门晚，但是当年如果没下山，估计也差不到哪儿去。这一次回来，好好给师父赔个罪，再向师叔求个情，咱就不下山了。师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师弟我心里这个坎儿过不去啊。哎，师兄，你看到了沐晨风吗？这小子到了咱们的地盘，师兄你得给我出气。师弟，你知道的，师父不准咱们私斗。师兄心心念念的最新款我给你带来了，咱们又不是要和沐晨风斗得死去活来，咱们是要和他切磋。这事儿要是能成，下回我给师兄带个最新的 SB5， 师父绝对不会发现。行了，这事儿交给师兄，和龙国各地的青年才俊友好切磋交流，就算师父知道了也会支持的嘛。对了师兄，过两天有飞行会送雷击木过来，别忘了接收。几位客人就先在这里住下吧，如果还有什么需要，正一派会尽量满足，空闲时也可以去练武场看看，不少人在那里交流心得。我要去，我要去，你快带我去。好，雨林你也一起来，多看别人切磋对你也有好处。我看来看去也没感觉到他们有多厉害啊，比成熟差远了，你说是吧雨林？他们功夫欠缺了些火候，距离宗师还有很长的路要走，不过看他们的年龄，估计半步宗师都很难。小丫头，你知不知道刚才在说什么？我修炼20多年，还从来没人敢这样对我说过。也不知道谁带你来的，我倒是想让他领教领教我的鹰爪功。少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有意的。他说的没错，你们资质平平，修炼到这一步也就到头了。他是我调教出来的，就凭你们也想和我交手，我可没有虐菜的兴趣。
他早上没刷牙吧？这么大口气。我看呢，他毛都没长齐。这二位在江湖上赫赫有名，我看他的长辈得头疼了。刚才弟子来报，他就是沐尘风。师兄，你怎么看？不一般，宗师之上啊。不可能吧？他才多大就越过那个坎了？不知道他师父有多厉害，凝气了。看来他对小虎一直没敌意，不然这臭小子得够死800回了。要不师兄，你去探探他的底？再看吧，不急。不过可以让他来和你们切磋切磋，不过先说好，输给小姑娘了，可不准哭鼻子。好，我就看看你这小丫头到底有多厉害。少爷，我真的可以吗？我担心。别怕，就像我平时教你的那样，正常发挥就行。多和人切磋交流，对你有好处。我不会给少爷丢脸的。你上吧，我不想对这么水灵的丫头动手，你还得有点分寸，别伤着人家了。放心吧。这么漂亮的姑娘，正好啊，把我家那个小混蛋介绍给她。刚才是我说话不对，二位叔叔别放在心上，这是我第一次和别人交手，我会尽量不让你们受伤。哼，丫头，使出你的全部本事吧。叔叔，你的步伐不稳，这样是碰不到我的。一起动手，他是半步宗师。半步宗师又怎样？我们的经验比他更强。二位叔叔，我刚才说了，你们这样是打不到我的。其实我不喜欢打架，但是为了不让少爷失望，我会在下一招打败你们。我们同时上，你正面来，我从侧面突袭，别让这小丫头看扁了。二位叔叔小心，我认真起来了。好快的速度。你还想把你儿子介绍给他吗？不了不了，我怕我儿子会被他揍死。叔叔对不起，刚才我出手有些重了。没事没事，我俩都没受伤。这么年轻就这么厉害，长江后浪推前浪，我服了。他才刚满18吧，这么小就是半步宗师，以后咱们龙国高手排行榜肯定有他的位置。你别忘了，那个年轻人说是自己调教出来的，这个小丫头就这么厉害了，她是不是已经踏足宗师境了？哎，我有内部消息，前段时间渝州冒出了个龙国最年轻的宗师高手沐尘风，会不会就是他？今天这么热闹，老道爷下场助助兴吧，与诸位青年才俊切磋交流。什么？正一派大师兄都下场了？今天没白来啊。人家是未来天师接班人，30年没出手了，人家30年前就是宗师高手。沐尘风来正一了，凌城道人要与人切磋，会不会都盯着我干嘛？我来给老前辈贺寿的，又不是打架的。沐尘风，凌城道人给你面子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我只是在邀请诸位与我切磋，并非指名道姓。不过能和龙国最年轻的宗师过过招，我也是很高兴的。你也别有太大压力，兴许本道人还可以指点你一二啊。没兴趣。师兄，我看这群臭小子早就提前商量好了，要给沐尘风一个下马威。不过我看沐尘风油盐不进，根本不上套。师弟，你不是想探探底吗？师兄，我给他加把火。诸位来客到正一为我师弟贺寿，我这个做师兄的很高兴，今天看到龙国的年轻一辈都如此优秀，心里也十分欣慰。不如今天在场的不论是不是正一派弟子，最终获胜者我都回答他一个问题。我先来。沐尘风，你敢不敢和我交手？凌城师兄抱歉了，作为龙国青年高手排行榜前10，我也很想和这位最年轻的宗师高手过过招。玄风道人这种泰斗一般的人物被他指点一二，我妈还不得乐疯了？到时候我妈给她闺蜜说起这个事情，倍儿有面子。
怎么一个个的都盯着我呀？我又没招谁没惹谁的。不过大伙儿想和我过过招，我也只好全都接下了。玄风道人是正一派天师，他口中肯定知道当年张天师打碎龙脉的秘密。搞清楚缘由，我也知道该怎么恢复龙脉，回到仙界。司马家修行的是司马懿传下的阵法，阵法脱胎战法，主攻杀阵。虽然司马逊还只是半步宗师，但是一般的宗师高手陷入阵法，一时半会儿也很难脱身呢。沐晨风，为了我的游戏机 SB5， 就先对不起了。沐晨风，把定灵珠还给我，乖乖认输，否则别怪我一会儿不客气。这个杀阵还挺精妙，阵法覆盖的地方都好像要独自面对千军万马，不过也就如此。那我就把你打成猪头，再拿回属于我的东西，怪就怪你自。什么是你的东西？在我手里就是我的，你叫一声他能答应？你什么时候过来的？求你。还有哪位高手想和我过过招的？司马逊也太不经揍了，一巴掌呼晕了，根本什么都看不出来呀。沐晨风是先天境。师兄，你开玩笑吧？这小子才多大就先天，咱们师兄弟可是修行了几十年。刚才那一巴掌用了罡气，能把罡气操控得这么精准的只有先天高手，没想到公司竟然招揽到这么一个高手，这几天可能有些不太平了。能有啥不太平？有咱们师兄弟坐镇，哪个不长眼的敢在咱们正一捣乱，我扒了他的皮。不过我看凌城可要吃亏了。给他点教训也好，免得他成天和萧虎混一起。我专修剑法，不懂拳脚之术，如果你需要趁手的武器，正一可以为你提供。没事，我自己有。雨林，把我的剑扔下来。雷击木做成的武器已经是法器了，但是法器只有踏足凝气境才能发挥出真正的威力，你会用吗？你试试就知道了。接招！一点儿！我这套剑法为纯阳剑，共分为三境九招，这一剑名为蓄阳乘风剑，威力稍弱但速度极快的一剑，很厉害。这一剑罡气灌注在剑上，在劈下的瞬间释放，威力比刚才那一剑更强三分。不过靠这些招数打败我还是有些不够看啊。好灵活的身法，最年轻的宗师你当之无愧。看来我对你的看法要改观了，接下来一剑是我最强一剑，名为纯阳四灵剑，这一剑连我自己也收不住，你要小心了。这一剑以你浑身罡气推动，至刚至阳的必杀一剑，但是可惜你现在的对手是我。哇！师兄，我眼睛没花吧？怎么可能真的有人能踏出那一步？虽然我不敢相信，但是他的确突破先天，踏足凝气了。虽然只有一瞬间，但是没有体内灵气催动，桃木剑上绝不会爆发出闪电。师弟，我们该见见这位公司的实习生了。过几天雷击木就会送到正一派，计划能不能成功就看我们能不能抢到雷击木了。你们各自潜入正一，正式行动前都不准泄露身份。是。你们那边准备的怎么样？雷击木还有两天到正一。我知道了，你和江开说清楚，事成之后雷击木给他们一半。我输了，被他一巴掌扇晕了。沐晨风，是你逼我打电话邀人的。低调低调，这么多人看着影响多不好。我不管，少爷赢了我就很开心，正一派大师兄都不是你对手，我对少爷越来越崇拜了。我不是你的对手，未来有你这样的年轻后辈，我输了也高兴。您老就别捧杀我了，全是运气。不过我不知道师兄你为啥硬要和我交手。
还不是我那恨铁不成钢的师弟请求，一会儿我好好操练他。原来是萧虎，他资质还是很不错的，就是人有点漂亮。师兄，你千万得狠狠操练。师兄也不是沐晨风的对手，我还要怎么追回小帆？完了，师兄也惦记上我了，我要不先下山避避风头。师弟，咱们师兄弟这么多年没见，师兄来检验一下你的本事有没有倒退。师兄，你听我解释。少爷，凌晨道人掉了个游戏机，我给他送过去。人家在山上修行，怎么会喜欢这种东西？可能是给宗门里的小道童准备的，回头给小帆打发时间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咱先。这次啊，不知道有多少人打着贺寿的名头，想在龙国一展身手，闯出名头，没想到最后落到沐晨风身上。哎，也得打铁还要自身硬，司马勋还是龙国青年高手排行榜前十呢，还不是被沐晨风一巴掌呼晕了。哎，沐晨风这么年轻就这么厉害，我看他以后至少会是天师那种级别的高手。沐晨风，我要给你生猴子。还想给他生猴子，快去睡觉，梦里面什么都有。哎，穆小子，我爸刚给我发信息说他下周就到，你提前做好准备啊。咱俩八字还没一撇，真没多大必要见你爸。反正我不管，你可以不见，我也可以给你发告状，我治不了你，你爸还治不了你。得，我投降，你说啥就是啥。说真的，这小姑娘你打算怎么给家里交代？我看得出来雨林很喜欢你。你别哪壶不开提哪壶，咱们清清白白什么事儿都没有啊。哼，你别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还和郑琪不清不白的，也就是我够大气，一直没好意思戳穿你。我俩的事情你必须要仔细的考虑清楚，你不单单要考虑自己，你还要考虑你的身份，你的家族。你说的我都知道，这些以后再说吧。当然，如果可以说服你爸和我爸，你也可以全都要，毕竟小孩子才做选择嘛。我很怕，我也很喜欢你，我一开始想和你处对象只是觉得你有趣，但是我现在非常确定我喜欢你。你的能力，你的一切，你的一切都让我很喜欢很喜欢。放心吧，我会想办法给你一个交代，给所有人一个交代。嘿，我要给你生100个孩子，我只想跟在少爷身边，少爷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还生100个？你当自己是猪啊你。小心。咱们在正义都还有人敢偷袭吴小姐，谁这么大胆子？小帆终究是圈外人，他们偷袭的目标应该是我。我去看看。雨林，你保护好小帆，都这个时候了还想跑，在正义派你能跑到哪去？你们傻不傻，在人家的地盘搞偷袭，我不收拾你，正义派会放过你们？有意思吗，司马勋，还来搞阵法这一套？我不知道王子仲给了你什么好处，一直和我纠缠，你不嫌烦我都烦了。一开始是老王的原因，但现在咱俩是私仇了，你抢了我的定灵珠，还让我当众出了这么大的仇，咱们的仇怨不死不休。你们这些阿猫阿狗也想来找我麻烦，还有你，没事吧？多大人了还玩不死不休那一套。阵法隔绝了外界灵气，就算你再厉害也不能用秘籍联系外界，好好享受我们兄弟给你上的大餐吧。全都是坏人，这个阵法有点意思，虽然我可以用蛮力破坏阵法，但是毕竟是人家的山，还是收敛一些，就用那个办法控制正义派，让他们的人来处理。怎么了？阵法还能撑多久？他这么厉害，我担心拿不下他呀。最多还有半小时，我就不信了，咱们的攻击这么密集，他还能全都躲过？我们可以失败很多次，他只需要失误一次，一起再加把劲。雨林，你去找程叔，说我现在被司马逊困在阵法里了，需要他们帮忙。尽快吧，我担心一会儿事态会扩大。你怎么可以？你怎么能打电话？拜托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秘术哪有手机好用？你要相信科学。现在的小朋友越来越不像话了，在正义派搞私斗。你们几个小崽子最好安分点，乖乖跟叔叔走，否则别怪叔叔我生气。还有，
一会儿给你们家长打电话，让他们来正一派领人。小虎，你怎么了？脸上还青一块紫一块的。滚滚滚，我不想和你说话。你们要让这件事情扩大，不然正一派还真不知道怎么收场。放心，这点度量我还是有的。几个小孩瞎闹的，我不会把这事儿上报给公司。谢谢，不然正一还真不好给他们长辈交代。我想向你提出个请求，一会儿你有没有空？师父和师叔想见你一面。我正好有事也想找他们，带路。刚几个小朋友不懂事，耽搁了点时间，久等久等。没有没有，我和师兄也没等多久。这位就是玄风道人吧？久仰大名，久仰大名。哪里哪里，你才是少年英杰。咱们招呼打完了，还是该说正事。请。请，我们喝茶慢慢说。你我身处末法时代，我和师兄都好奇，你怎么修炼到凝气境？我凭什么告诉你们？正巧我也好奇，当年张天师打碎天下灵脉，导致如今的末法时代，到底因为什么？正一传承数千年，我相信二位德高望重的前辈应该知道其中缘由。如果你想问其他问题，我与师兄知无不言。不过此事嘛，事关正一，我们不能透露任何消息。你们不就担心泄露出去，有人会拿这事儿做文章？拜托，都几千年的老黄历，谁还在意这些？况且，如果不了解缘由，我又怎么恢复灵脉？就凭你也想恢复灵脉？小朋友，你天资卓越不假，但也太狂妄了。先不论能不能成，连昆仑……小朋友，我又凭什么告诉你？那就没得谈喽，没得谈，那就别谈了。师弟，数百年无人踏足凝气境，怕或许是最后的机会。师兄，我怎么又不知道？不然我也不会给他这个线索。能不能成，就看他可不可以从那里活着回来了。哎呦喂，我差点忘了，今天联盟可以领皮肤，活动刚过。老匹夫，你干嘛不早说？我跟你没完。师弟，我就一个皮肤，没必要，没必要。你懂个屁，那是绝版史诗皮肤，我等了半个多月，吃我一记加藤一指。我去，师弟你玩真的，看我的冰火两重天如龙钻。嘿，打不中我，师弟小心了，玉树盘根。不过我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，去趟昆仑山可能只是恢复灵脉的第一步吧。天下灵脉出昆仑，一切根源都在那里。少爷，吴小姐有急事找你。这么着急叫我干啥？我也就纳了闷了，我好歹也是个千金，要身材有身材，要脸蛋有脸蛋，追我的人可以从燕北爬到樱花国，你身边为啥老有些女人？你想知道原因，那就过来。干嘛？现在才想讨好我？哼哼，晚了。啊！给你脸了，你再谈一个试试。别急别急，你再看看。哎呀，少爷你干嘛了？沐晨风，老娘和你拼了。别闹，咱先说正事。吴小姐加油，就差一点点就能碰到少爷了。刚刚我爸给我打电话，他现在就在外山，现在就想见见我们。反正都到正一了，直接进内。啊，我差点忘了，小帆咱们走。雨林，你就在内山等我。沐晨风，怎么哪里都有你？沐晨风三番两次和我们作对，教主，我们在玄灵寿辰之日干脆一起把他收拾了。你不怕死，完全可以现在就上。我也就是说说嘛。教主，我先去准备了，到时候内外山一起起誓，保证让正一吃一壶。寿辰上龙国高手尽在，你们的行动必死无疑，不过没有你们这么大胆，我怎么能得到那件东西？和沐晨风交手后才发现世间还有这种天才。唉，要是某人肯下苦功，就算比不上他，
现在估计也触摸到后天的门槛了。师兄，你夸人就夸人，没事带上我踩一捧一有劲儿吗？让你知耻而后勇，免得荒废如此大好年华。不过说真的，沐晨风作为公司实习生来咱们正一，总感觉这次师父授尘会有大事发生啊。不可能吧，在咱们的底盘谁敢捣乱，我看就是公司派他来代表一下，没别的意思。师弟，你忘了一年前白莲教教主夜探正一的事情了？我记得师父和师叔联手重伤了他，最后还是师弟我压阵，派人把他扭送到公司的。200年前是白莲教的鼎盛时期，蛊惑民众，为祸天下，师祖不忍天下遭此苦难，下山一人一拂尘，荡平白莲教，从此白莲教一蹶不振，再也翻不起多大的浪花。除了有当时的多方打压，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师祖从白莲教带回了一件法器，据说以白莲教所修的功法推动，就可以发挥出巨大力量。没想到白莲教衰败还有这种内幕。师兄，那件法器是什么？还有，我在山上这些年怎么从来没听过这些？师祖还真牛啊，一人一拂尘就扫平白莲教，想想都激动。我哪知道是什么法器呀，只有掌门师叔才见过，也只有掌门师叔才知道存放在哪儿。这些内幕你要是多在山上待几年，这些陈年往事迟早也会知道的。小姐，教主吩咐了，先让穆少爷进去。好吧，小凡，你先等我。加油，争取过关。来了，跟我一起拜吧。不了，他受不起我一拜。龙国年轻一辈第一人，公司实习生，穆氏集团现任董事长。哼，你很优秀，配得上小凡，但还是太年轻。年轻人就得该有年轻人的样子，人人都像你们这样的城府，那还有什么意思？我和你父亲电话里聊过，作为父亲，我很尊重小凡的选择。不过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用什么来给小凡幸福？伯父问我这个问题，说明你对小凡并不了解。你认为小凡是需要依靠别人的女孩子？因为了解，所以我不反对你们在一起，但我还是有一个要求。我希望你从公司离职，毕竟作为父亲，我不希望女儿成天为你担心。嗯，喝茶。伯父这样说，那你对我也不了解。在公司，我有自己的事情要做，况且穆家需要公司这个背景。有了吴家，你们不需要公司，并且你要清楚一点，我不是给你建议，而是通知你。你很清楚，我身为公司股东，有办法把你开除。根据公司的力量，你很快就会收到信息，我现在是什么实力。你可以把我开除了，但我离开公司后，估摸着你们这些股东晚上都会睡不着觉。你的确有这个实力，不过这样一来，我要慎重考虑你和小帆的事情了。伯父，你还想要我顺从吗？离开小凡，作为交换，我会和穆氏集团合作，否则我会全力打压穆氏集团。我劝你最好不要，不然你会看到整个龙国都没人拦得住我。最后我再告诉伯父，不是我要和小凡在一起，而是他在缠着我，并且从头到尾我们都没在一起过。当晚上的和伯父聊天让我有点不大高兴，我先回去了。我总没有发话，谁让你走了？哼，早听说你是龙国最年轻的宗师高手，在我这个后天高手面前也只有束手就擒。如果不是看在伯父面上，你已经死了。后天高手也敢在我面前乱叫。伯父，管好你的人。怎么了？怎么还动起手来了？没事，你爸让我别缠着你，明明是你缠着我，你说这是我的问题吗？死老头，跟我去找他。哎，别呀，咱们年轻人的事犯不着。
师兄半步踏入凝气境的人，在师弟手里也讨不了好。哼，要不是念着咱们同门，你小子早就残废了。师弟，咱们先别动手，咱们正一来了些不安分的小朋友。来得好，我去把他们收拾了。你小子都100岁的人了，还跟小孩似的毛毛躁躁，你要是戒掉这性子，早就踏入凝气境了。师弟你也别急，小朋友的事情还是交给小朋友去干，咱们一把老骨头瞎掺和干嘛。说的也是，也不知道他们是为咱们正义而来，还是为沐晨风。谁知道呢，让沐晨风头疼去吧，真以为公司的工资那么好拿的？还好剩了一点。毕竟是咱们正一，我担心珍藏近百年的茶叶全被你给打烂了，就剩这一壶了。我的好师兄，给我留点儿。你瞅我干啥？我瞅你咋的？师兄看我黑掏心，你老婆死的，你手这么黑，对我用猴子偷头，我不管了，牙疼一指，只一发入魂。